点一叩首。哎，听说了吗？广平侯这当家主母死的蹊跷啊！什么当家主母啊？是张的，瞧见了没？不是张的，迎回来的外室才是当家主母呢。哎呀，好可怜的沈清啊！徐彦池，我沈清三番四次救国府于危难，十里红妆也填了你们那堵也堵不住的窟窿，更是穷尽一生心血，喂养你那来历不明的养子。没想到，我竟落了个身死魂不灭的下场。小侯爷，您回来了。滚！撤！把灵堂都给我撤了！一个不守妇道的贱妇，也配让老子给他守灵？呸！贱人！不守妇道！大家都来看看，武国公的千金小姐，嫁给我爹后，竟然不守妇道，和野男人在长公主府苟合。我这不计前嫌，养她数10年。现如今，这荡妇终于死了，死了，好给我亲娘挪窝。是这样的，是他们陷害我，是他们。我不是冒险，我不是冒险。人与岸，洋海未相信。谁说你是破鞋了？乘着风，风雨一场雨。沈清感觉脑袋昏昏沉沉的，若身上不多不偏不倚，遇见何来何去？他一只手紧紧箍着他的腰，另一只手捉住他的手夹在头顶，两人均未着寸缕，炙热的体温直接传递过来，粗重的呼吸喷洒了他的耳畔，心率极强。而这熟悉的一切，无一不在提醒他，他竟然重生在了被下药失身的时候。前世他觉得是自己招了人眼，所以徐彦池知道这件事后没有怪他，而是保全了他的名声。他十分感激，更加不遗余力地对侯府好。但是他后来才知道，这一切都是徐彦池和他的外室陆年一早就策划好的一场阴谋。他们本来是找京城有名的纨绔子弟来羞辱他，但是没想到出了差错，进来他房间的是眼前这个男人，建国的陛下季君夜。望尽那几许回眸余光里三寸碧，写不尽思绪睡不醒，与你在无朝夕。愁生天际，若是又想起长伞过桥。陛下，您是真饿了呀？大长公主府碰到的野花，你也敢吃？季君夜一愣，随即狭长的凤眼狠狠一眯，一只大手往上游离，然后掐住了他的脖子，语气玩味而又危险。知道朕的身份，还敢拒绝朕？他的手并没有用力，但是沈清还是觉得自己浑身的血液都要凝固了。季君夜他可不是一个寻常的君王，他登基以来杀了不少人，明明是先帝最不受宠的皇子，却以极其血腥的手段在短短5年的时间里就坐稳了皇位。前世他祈求他放了他，但是他越是哭求，他就越是恶劣，甚至知道徐彦池就在外面，偏偏要他发出各种不堪的声音。而现在不了，比起徐彦池那个银样蜡枪头，还是陛下更加威猛。食色性也，千百年来装出来的忠贞不二，我可惜不得遵守。无论是身体还是感情，掌握在自己手里才是最实在的。季君夜看着他，半晌突然轻笑了一声。这时外面传来敲门声。夫人，你在里面吗？夫人，是徐彦池的声音。沈清清了清嫂子，紧盯着季君夜的眼睛，露出一抹戏谑的笑。在啊，夫君。陛下，你要是再不出声，我夫君可就要进来了。要是被发现陛下和臣子的妻子衣衫不整的在一张床上，您脸上也不好看吧？季君夜这次倒是没想再掐死他，而是摸索着他纤细的脖颈，然后突然低头在他脖颈上咬了一口。
力道之中，他甚至都闻到了淡淡的血腥味。天与岸，洋海神经失控，眼泪都要出来了。可季君夜却丝毫没有怜惜之心。你觉得多身上不多不偏不倚。他知道季君夜恶劣，但是没想到他竟然恶劣到这种程度。而且他越是求他，他越是不会如他所愿。想到这里，沈清深吸一口气，抱住了季君夜精瘦的腰身，将头埋进他精壮的胸膛。天下子民皆成君恩，我这是在替我夫君承您的恩呢。季君夜的眼睛瞬间变得幽深起来，他俯身正要给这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女人一点教训的时候，外面又传来了敲门声，比刚才的还响。夫人，寿宴就要结束了，我们滚！季君夜发出一声怒吼，门外的徐彦池整个人僵在了原地。接着里面传来了细碎的声音，那是什么声音他再清楚不过。看来事情是成了。正当徐彦池准备推门进去之时，突然又听到男人戏谑的声音：真该让广平侯听听他的夫人叫起来有多么动听，放着你这样的夫人不动，却跑去跟旁人鬼混，他们真是瞎了眼。底下的人怎么找的人？不知道我来了吧？竟然敢说出这种话！徐彦池当即就要冲进去，但是还没等他推门，后衣领子被人提起来，然后整个人都被丢出好几米远。追云站在门前，声音冰冷：靠近者杀无赦。徐彦池狼狈地从地上爬起来，但是理智还是让他压低了声音：让沈清和他的奸夫滚出来见我！我家主子让我转告侯爷，若是想让徐家再次获罪，尽管将今日的事情捅出去。徐彦池一张脸涨红，怒不可遏，但是追云的话却好像一盆冷水兜头泼了下来，他脸色发白。能说出这样的话的人，整个景国都不超过5个，他的人不可能找到这样的人来。那里面的人是谁？侯爷，不好了，那边动了胎气，你赶紧去看看吧。我这就回去。说完连看都没再看一眼房间，当即离开了。屋里沈清被折腾得浮浮沉沉，根本听不清外面的声音，但是武功高强的季君夜却是听了个一清二楚。放着珍珠不要选择一目，这广平侯也还真是瞎。不过正合真意。听见徐彦池离开，沈清立刻放松下来。接下来就是身心愉悦的时刻。沈清醒来的时候，天才蒙蒙亮。嫁进侯府10几年，他每日寅时就要起床给老夫人请安，服侍老夫人起床洗漱，还要准备一家人的早饭。10几年如一日，已经成了他的习惯。但是季君夜不习惯，他好不容易睡个好觉，一把把闹腾的人按回了被窝里，声音带着几分失眠后刚醒的沙哑，但更多的是警告。说是睡不着，那就继续。察觉到他说的什么，沈清一张脸通红，但是也确实不敢动了。本来也只是习惯了才醒的，身体还酸软的难受，这样被他紧紧的箍着。没过多久，他竟然也睡着了。再醒来时，他已经坐在回去的马车上了。夫人，奴婢叫竹溪，是陛下的二位，以后就是您的人了。夫人有什么事尽管吩咐奴婢。客气了。季君夜的人是保护，也是监视。什么时辰了？禀夫人，已经40了。40？竟然睡了那么久了。陛下什么时候离开的？陛下天明时分就回宫上朝了，临走的时候吩咐奴婢将您送回去。沈清心中惊诧，竟然是季君夜让人送他回去的。前世他可是临近天明时候自己走回的侯府，别说是暗卫和马车了，就连一件新的衣服都没有。更深露重，回去他就大病了一场。现在穿着锦衣华服的他手下意识地扶了扶小腹的位置，如果和前世一样，那么这里应该已经有一个孩子了吧。前世他没能好好保护他，这一次他一定要让他平安长大。去桐花巷。马车很快到了桐花巷，沈清下了马车，身体上的不适让他蹙了蹙眉头，看着里面的浓情蜜意，沈清眼底只有嘲讽和寒凉。夫人，可要奴婢给他们一点教训？不必，
在竹星的目光中，沈清冲进去，直接给了徐燕池一个大嘴巴子。你是谁啊？沈清，你发什么疯？自然是来和侯爷一起回府。你我夫妻二人昨日外出，今日若是不一起回去，难免会招惹什么闲话出来。想必侯爷也是不想听见的。没想到却是打扰了侯爷的雅兴。你做出那样的事情，让广平侯府蒙羞，本侯没休妻已经是法外开恩了，你还想让我护着你的名声？侯爷自然是可以休了我，但我也会将昨日之事的真相全部都散播出去。我护国公府得先帝亲赐丹书铁券，想必朝堂上诸位大人也会原谅我这个忠烈遗孤一些。到那时候，就是不知道侯爷您的心上人能不能承受得住百官的口诛笔伐。沈清，你胡说什么？明明是你自己不守妇道，跟人私通，干棉儿何事？夫人，棉儿知道自己的存在碍了夫人的眼，可是棉儿和燕池哥哥真的是两情相悦，而且我已经有了燕池哥哥的骨肉，夫人怎么惩罚棉儿都不要紧，但求夫人不要伤害我的孩子。燕池哥哥，是我对不起夫人，你帮我和夫人说说话，让她原谅我好不好？丑剧。竹星。竹星听到之后，从袖子里掏出几张纸，沈清一把摔在徐燕池脸上。徐燕池下意识拿着看了看，这一看却是震惊了。那张纸上面详细记录了他和陆眠是怎么安排男人，又买通了沈清的丫鬟卷帘在他茶水里下药，让他被人玷污，然后又让人把徐燕池引过去的全部过程，还有供词和手印。你，沈清，你要是敢去大理寺，咱们都得玩完。不去也行啊，不过我现在就要回府，侯爷是要跟我一起回去呢，还是要在这儿继续陪着您的外室跟私生子？徐燕池咬牙，我跟你一起回去。沈清勾唇，马车就在外面，侯爷请吧。沈清到的时候，侯府的人基本已经到齐了，老夫人坐在首位，面色不悦。沈氏还不跪下！母亲，您这一大早的怎么就动这么大肝火？我是犯了什么错，值得您这不问一句的就让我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跪下？你做出这样的丑事，竟然还不知罪！哼，我家要是有你这样的儿媳，我都要羞愧而死了。就是啊，吃儿媳妇儿，你做出这样的事情，还不快快向你母亲认了错？大嫂向来和善，不会重罚的。母亲，二婶、三婶，你们在说什么啊？我怎么都听不懂啊？我做错了什么吗？还请诸位长辈明示。哼，身为义父主母，竟然夜不归宿，做出如此不守妇道之事，你竟然还有脸来问为什么？母亲在说什么呢？儿媳昨夜一直在跟侯爷在一处，这何来的不守妇道之说呢？你的丫鬟昨晚可是跌跌撞撞的跑回来，说你在外面遇到了歹人，而那个时候侯爷根本就不在你身边，不知廉耻！沈清袖下的拳头捏得紧紧的，他为侯府奔波，到他们这里却变成了不安于世。婵儿没读过什么书，却也知道女子不可随意抛头露面的道理。表嫂或许是得罪了什么人，也未可知呢。你是何人？老夫人是婵儿的姑母。哦，原来是表妹啊！不知我们一家人的事情，表妹在这里作何？婵儿也不是外人，你德行有亏，侯府念着亲家的颜面，不休妻。但是你也不适合再掌钟馗了。今日起，婵儿就是府里的侧夫人，你待会喝了妾室茶，就把钟馗交出来吧。江禅闻言，娇羞地看了徐燕池一眼。徐燕池只是蹙了蹙眉，没说什么。沈清冷笑，原来是在这儿等着他呢。表妹这还没当上侧夫人呢，就先指摘起了我这主母的不是了。这妾室茶我怕是喝不起。表哥，婵儿不是那个意思。现在是在说你的事情，你攀扯婵儿做什么？既然如此，那就查查好了，正好也当着所有人的面还我一个公道。查就查，他的丫鬟可是亲口说的。不用查了，我相信夫人的清白，是我没保护好夫人，让夫人受了惊吓。可那个丫鬟，若我真被辱，她还能完好无损的跑回来？况且一个抛弃主子自己逃走的丫鬟说的话，二婶觉得可信。
今日这事到此为止。沈清是广平侯夫人，出了这个门，我不想听到任何对她不好的传言。说完，他就冷冷拂袖离开。整个堂上的人除了沈清以外，都瞪掉了眼珠子。母亲，两位婶婶，要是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回去了。说完，也不顾其他人的脸色，径直离开了。夫人回来了！夫人，你昨晚一夜未归，可是把奴婢给吓坏了。盈秀对他最是忠心，却也是死得最惨的那一个。前世陆眠小产想要嫁祸到他头上，是盈秀站出来死死拦着，结果被徐彦池乱棍打死，连让替他收尸都不肯。这一次我一定会护好盈秀。我没事，进去说吧。沈清走进屋里，环视了一圈，去把卷帘叫来，我有话要问他。哦，是。盈秀隐隐觉得自家夫人有点不一样了，但是那又怎么样呢？夫人永远都是他的主子。卷帘很快就被带过来了，一直低着头不敢看沈清。卷帘，你和盈秀、玉枕还有浓云都是自小就跟着我，我很好奇陆眠到底是许了你什么样的条件，竟然能够让你被主背得这么痛快。求夫人饶命，奴婢也是一世猪油蒙了心了。夫人，你自己不得侯爷宠爱，却还要挡了身边人的路。奴婢明明就是国公夫人，给夫人挑好的要给侯爷做姨娘的。夫人迟迟不提这事，奴婢自然要为自己的前程谋划。侯爷说，只要奴婢帮他在夫人的茶水里放些能让夫人浑水的东西，事成之后就带奴婢做姨娘。奴婢只想有个好前程，这也有错吗？夫人待我们亲如姐妹，我看你良心是被狗吃了。亲姐妹又如何，还不是个丫鬟？我若是做了姨娘不好吗？夫人不得宠，我将来生了孩子放在夫人膝下，不也是夫人的倚仗吗？沈清以为自己听到这些会很激动，甚至想杀了卷帘，但是他心里只有满满的悲凉。夫人，要怎么处置？带下去，灌了春风散捆起来，不许给他吃饭喝水。等到了晚上，把他丢到侯爷的房间里去。你不是想要飞上枝头变凤凰吗？那我就给你机会，就看你自己能不能把握得住了。要是侯爷不要你，你也不必再活着来见我。送去侯爷房里之前，让院里的人都过去听听声，也好告诉他们被主是个什么下场。拖走。有竹星在，卷帘甚至都没能叫一声，就被拖了下去。傍晚，趁着徐彦池在书房处理公文的时候，竹星把卷帘打晕，丢到了徐彦池的床上。徐彦池经过这一天的事情，头疼不已，正准备好好想想该怎么办，一个丫鬟突然从床上跑过来，用一股大力把他扑到了地上，然后对着他坐了下去。夫人，事情成了，为防事情有变，奴婢还特意在侯爷茶水里下了些助兴的东西。你做得很好，不愧是大内的人，心思就是缜密。这一下子他得好久都对女人有心理阴影了。十儿媳妇一向是来得最早的，今天怎么来得这么晚？莫非这出去一趟，回来就懒怠了？三婶说的是，三婶你是不知道，我知那贱丫头敢爬上侯爷床的时候，我这心里是有多难受。虽说侯爷上纳妾我也不会阻拦，但是卷帘毕竟是我身边丫头，侯爷这分明是在打我的脸，我昨晚上一整晚都睡不着。才怪，我睡得好着呢。沈清抓着行事就开始大吐苦水，行事脸上的假笑差点都挂不住。哼，身为当家主母应当大度，你自己不好好伺候侯爷，还不许旁人伺候不成？是，母亲。这事儿就不必再提了，你嫁进侯府3年还未有所出，也该给池儿纳妾了。婵儿给姐姐请安，日后还请姐姐多多关照。沈清没说话，端起茶杯淡淡喝了一口。婵儿在叫你，没听见吗？我昨日说的还不够清楚吗？表妹还未进府交旨摘我这主母的不是，如此不敬主母的妾室，别说是咱们侯府，就是寻常人家也是断然要不得的。况且侯爷昨日才纳了我屋里的丫头，今日母亲又让表妹进府，母亲可有考虑过我这个正牌夫人的感受？行了，我哪有这个意思呀，我是想着快些把这事儿定下来。就算他有，也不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承认，他还要脸。但是母亲的意思是让表妹进府来给侯爷做侧夫人，
侧夫人可不同于那些贱妾，我身为嫡妻，容貌品行方面自然是要给侯爷好好把关。沈清也没在意其他人的神色，起身扶了扶。我还得要去料理新姨娘的事情，就先回去了。说完直接离开了。晚饭的时候，迎袖禀报江禅来了。沈清唇角微勾，请进来吧。表嫂长久料理府中事务，想必无聊得很，我来陪表嫂解解闷儿。表嫂不会不欢迎我吧？怎么会呢？正好我这儿有厨房新做的月儿鸡，表妹不嫌弃的话，也坐下来吃点吧。表嫂，表哥怎么不来陪你用膳啊？回头我可要让姑母好好说说表哥才是。侯爷或许是在忙别的吧？才不是这样，侯爷明明就是在外面养了外室，心都让那外室给勾了去，哪里还记得府里还有个夫人啊？外室？是啊，表妹可知我前个为什么没回来？就是看了侯爷和那外室在一起，郎情妾意，好不快哉。江禅心里早就已经乱了套，沈清后面说的什么他也没听进多少。表嫂，我想起来我那边还有一些事情，就不打扰了。表妹请便。江禅匆匆的走了，正如他匆匆的来。翌日，沈清早起穿了一身练功服，就在院子的空地上舞了起来。墙头的红缨在晨光之下猎猎生风，看呆了院子里的下人。夫人，老夫人马上就要起床了，夫人应该早早就过去准备老夫人的早饭才是。怎的这个时候了，还穿成这样跟小丫鬟们胡闹？崔嬷嬷，昨日母亲可用了早饭？自然是用了的。我昨日没去厨房，母亲也用了早饭，怎的今日我不去，母亲就用不成早饭？如此，那侯府的厨房是做什么的？还要我这夫人亲自下手做饭？厨房做的饭食怎能与夫人的孝心相提并论？夫人还是快些过去吧，别晚了饿着了老夫人。老夫人昨日生气，今晨胃口不好，就是想念夫人的手艺。说论手艺，我可是比府里厨娘差远了。不过母亲既然不喜欢府里的厨娘，回头我就把人给辞了，再让我娘拿着国公府的牌子向陛下讨个御厨来，一定能好好调理母亲胃口不好的毛病。崔嬷嬷脸都黑了，府里的厨娘做的一手好羹汤，老夫人甚是喜欢，这要是辞了，老夫人得更生气。夫人说笑了，御厨岂是咱们说要就能要来的？既然夫人不愿去，奴婢会如实禀报老夫人的。玉枕，送送崔嬷嬷。崔嬷嬷感觉好像有一口气卡在嗓子眼里，咽不下去，吐不出来，只能憋着走了。夫人，咱们这是要去哪儿啊？去寻铺子。先是他无力管这些，铺子就逐渐落在了徐燕池手里，成为他向上打点的巨大助力。铺子里的人也都被他换了一遍，到最后他身边连个可信的人都没有。这次出来，他就是要看看徐燕池渗透他的嫁妆已经到了什么地步了。他已经决定把侯府这个烂摊子甩出去，在这之前自然得先把自己的嫁妆都清点清楚了，有腐肉就该及时找到剔除。小姐，金玉阁到了。夫人，那不是侯爷吗？沈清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果然在金玉阁里看到了徐燕池的背影。徐燕池酷爱袖口上绣云纹，他每一件衣服的袖口上都会特地用银线绣上云纹。他身边是一个身材娇小的女子，肚子高高隆起，正是陆眠。侯爷他怎么能这样？夫人，您早就知道了？也不算很早，这一事也才没几天而已。记住，任何时候我要为不值得的人生气，因为太不值了。可是难道就让他们一直这么嚣张下去吗？放心，他们嚣张不了多久。你看那是谁？那不是表小姐身边的湘云吗？放下了马车帘子，回去吧。翌日一早，沈清又早早的起来练枪。昨日一套枪法他舞得十分吃力，今日就熟练了不少。老夫人昨天没能叫来他，于是心里憋了一口气，一大早就把徐燕池给叫了过去。池儿，你可真是娶了个好媳妇啊！如今是越发不像话了，这都什么时候了，也不见来请安。这有何难？侍奉婆母本就是他的职责，怎么懈怠？儿子这就去说他。徐燕池和江禅到卓英院的时候，正好看见沈清一身红色劲装，红缨长枪仿佛与他融为一体，在熹微的晨光中熠熠生辉，美得不似在人间。徐燕池不禁看呆了，他从来没见过沈清如此鲜活的一面。
怪不得沈清这2日不去伺候老夫人了，原来是隔着勾引男人来了。侯爷一大早不去上池，和表妹来我这儿做什么？表嫂，我们没什么事，我们就是来看看你在做什么。不早了，没事我就去上池了。那我就不送侯爷了。表哥，你不是要伺候母亲起床吗？还留在这儿做什么？江禅气得不行，这本来就是沈清该做的事，怎么变成他的事了？要不是他做侧夫人还要靠着老夫人帮忙，他才不会起大早伺候老夫人起床。他一跺脚，跟在徐燕池后面走了。屋里，沈清正一手拿着本书，一手拿着笔，时不时圈圈点点。听到迎秀说江禅来了，头都没抬。表嫂这是在做什么？也没什么，就是府里的一些账本。这不是侯爷最近额外的支出有些多，核对起来有些麻烦。这样的事怎的还要表嫂亲自上手？交给下人去做不就行了？你不懂，侯爷近1年额外支出了好些，下人伙计们不太敢直接记上，只能我一个个找出来核对上。表嫂还真是辛苦啊！我在家跟母亲略学过一些管家，不如我来帮表嫂看如何？那好吧，那边有劳表妹了。沈清让迎秀把其他的账本都拿来放在江禅面前。这么多？可不是，侯府家大业大，这账本自然也就多了。江禅心里极度的发疯，但是面上还是强颜欢笑。表嫂，我知道的。实则心里已经盘算了起来。徐燕池不喜欢沈清是整个侯府都知道的事，但是还有一件很少人知道的事情，那就是他和沈清至今还没圆房。一直到日薄西山，迎秀来提醒他徐燕池已经快到卓英院了。今日真是谢谢表妹来给我帮忙，没想到表妹的账金管得这样好。表妹以后要是不嫌弃，可要多多过来帮帮我。只要表嫂不嫌弃，茶以后每天都来帮表嫂。好，月展，你送表小姐出去。迎秀，你去准备一下，侯爷一会儿就该来了。竹兄在沈清耳边低语了几句。沈清扯了扯嘴角，看好他，其他随他去。什么随他去？没什么。你这是什么意思？我来了一会儿，连茶都不上一盏就算了，怎么还这副表情？府里的银子都让侯爷拿去养外事了，哪里还有什么好茶？我知道我以前是忽略你太多了，我这不是在想办法补偿你了吗？补偿就是在我的铺子里拿着我的银子给外室买东西。侯爷是生怕我母亲不知道你养了外室。徐燕池脸色更尴尬了，当时主要是想着沈清的铺子多少能给他打个折，现在想起来心里开始后怕了。过几日我就去把银子补上，岳母年纪大了，就不要再为这些小事操心了。沈清听他说话恶心的只想吐，幸好迎秀带着人端了晚饭上来，要不然他真要吐了。沈清吃的差不多了，竹星这时刚好端了一壶酒来。既然侯爷是真心认错了，那就把这酒给喝了吧。好，咱们喝了这杯酒，我把之前亏待了你的都给你补上。徐燕池今天一天已经想通了，沈清是他的女人，又是能给他带来巨大助力的女人，他不能亏待了她。沈清就在隔壁房间，用簪子拨弄着炉子里的香灰，脸上没有一丝表情。又等了一会儿，沈清才站起来，拢了拢衣衫，嘴角勾起一抹若有若无的笑。走吧，好戏该开场了。夫人，你不是在跟侯爷？怎么会在这儿？我不在这儿，应该是在哪儿？话音刚落，就听到里面的声音。沈清装作才听到的样子，脸唰的一下就白了。下一秒，沈清怒气冲冲，一脚踹开了房门。徐燕池正渐入佳境，突然被打断，心情很不好，当即怒道：没规矩的东西，这种时候也敢来打扰！沈清直接端起屋里的洗脸盆，一盆凉水泼到了徐燕池头上。徐燕池，我还以为你是真心想和我重新过日子，结果你竟在我的屋里做出这种事情来，还在我的床上。你要是不想过了，咱们就和离。你犯不着用这种事情来羞辱我。表妹，你怎么会在我床上？我东西落表嫂这里了，就想着回来找，结果表哥突然闯了进来。这儿已经是表哥的人了，表哥，你不能不要我。我现在就去找老夫人评理，
今日侯府要是不给我一个满意的答复，明日我就闹上御史台。不许去！徐燕池一听这还了得，连忙开口阻拦，但是沈清焉能听他的，已经提着裙摆跑了出去。而浓云和玉枕见他们小姐已经跑了出去，趁着混乱也悄悄从角门出去，到了后院。后院一向是传消息最快的，于是等徐燕池和江禅收拾妥当到老夫人的仁寿堂时，他们的好事已经在侯府人尽皆知了。姑母，枉我以为你是个好的，还一心想让你进府来，没想到你竟然做出这样的事来。姑母，婵儿当时在表嫂屋里找东西，没想到表哥进来，将我认成了表嫂。要是姑母觉得婵儿败坏了门风，婵儿这就以死明志，绝不玷污了侯府和表哥的名声。江禅说着说就要往旁边的柱子上撞，还不快去拉着点儿！表哥，你别管我，我如今这番光景是没法活下去了，倒不如死了，还能留个清明在世。徐燕池把人抱得更紧了，他闭了闭眼，仿佛是下定了决心一般，说道：表妹，此事错在我娶你就是。沈清坐在椅子上，冷眼看着面前的两人，心里想的却是银绣在帕子上抹的辣椒水多了，他的眼睛都有点受不了了。事已至此，池儿媳妇，这事终究是你受了委屈，但是也总不好就这样折了一条性命，承恩伯府那边也不好交代呀。不如就由我做主，就让婵儿进府来。不知道母亲的意思是让表姑娘以什么身份进府？自然是侧夫人，之前不是就说好的吗？说来，你要是早些松口让婵儿进府，也就不会有这档子事儿了。母亲的意思，我今日受的委屈都是我咎由自取了，我可没见过一个外人偷人偷到主母院子里的，这样母亲还要怪我？我沈清难道是什么很贱的人不成吗？要是让我父亲和祖父知道我们国公府唯一的女儿在侯府受了这样的委屈，还要帮着夫君纳妾进门，闹上金銮殿也是说不准的。他说话一点面子都没留。老夫人拧了拧眉，说道：那你想如何？第一，侯爷之前在我铺子里的赊的账3日之内都要平了，这不算是为难侯爷吧？沈清看向徐燕池，要是在平时，徐燕池肯定会说他们是夫妻，夫妻之间还用算计那么多吗？这是自然。另外，听说老夫人之前准备了一座成教的温泉庄子给表姑娘当嫁妆，就当是过我的赔罪了。男人的宠爱有什么用？钱拿到手里才是自己的。不行，那庄子可是姑母给我的。你闭嘴！老夫人冷声呵斥。江禅顿时吓得不敢说话了。再有，让江禅明日进茶时给我磕3个头，日后在我面前以贱妾自称，不得踏入我院子一步。我不。哼，不愿意，那我就将今日的事情闹上御史台，咱们就去御史台好好分说分说吧。就按照你的意思，明日让他给你敬茶。崔嬷嬷，你去将温泉庄子的地契拿来。不一会儿，那地契就到了沈清手里。沈清拿了地契，也不再逗留，直接把这烂摊子留给他们，自己回去了。路上他忍不住懊悔，他平时酒量也不差，怎么就喝了一点就认错人了呢？徐燕池心烦意乱地想着，朝住书房的方向走。他身边的小厮跑过来，大口的喘气。侯爷，大事不好了！夫人她……夫人怎么了？哎呀，你快过去看看吧！徐燕池快步走过去，远远就看见书房门口围了一圈人，还拿着火把，一股屈辱感油然而生。徐燕池忍不住呵斥：这是在做什么？切，侯爷，夫人说了，你和别人睡过的床她觉得恶心，特地让小的给侯爷搬过来。床呢？张大用下巴努了努那一片废墟。我们夫人的东西就算是烧了也不会便宜了那贱人。而没了床睡在旁边屋里的沈清心里一阵畅快，虽然损失了一张床，但是徐燕池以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办法来骚扰他了，他就当是破财免灾了。而江禅，他以为进府是结束，不，这才刚刚开始。翌日，贱妾见过夫人，夫人请喝茶。就在他的手指要接触到杯子的时候，江禅眼睛一转，
但是沈清的速度比他更快，直接就打翻了茶碗，茶水溅了江蝉一身。哎呀，好烫！你干什么啊？给夫人敬茶怎么连茶盏都端不稳？这茶水可是老夫人身边的崔嬷嬷准备的，你可别想赖在我们夫人身上。既然端不好茶盏，那就每日练习端1个时辰，直到端好了为止。最后还是老夫人让崔嬷嬷带江蝉重新换了身衣服，又重新敬了茶。沈清喝完茶直接就走了。老夫人脸色阴沉地按了按眉心。沈清回到自己的院子里，就发现有几个人正抬着一张新床往屋里放。我记得我不曾让人送新的床来，这是谁让送来的？是陛下让人送来的。陛下怎么会让人给我们夫人送床来？自从竹星留在他身边开始，他就意识到那位陛下想要的恐怕不只是春风一度。陛下说他记挂着夫人，夫人心里自然也得记挂着他才是。记挂着他。这日过后，江蝉和老夫人都安分了许多。沈清乐得自在，这段时间他已经把自己的嫁妆全部清理干净了，徐燕池也把欠他的钱都拿给了他。翌日，沈清去给老夫人请安时，特地化了一个病态十足的妆。母亲，我近几日晨起时总觉得发凉，头也晕得厉害，大夫说是受了凉，又有些操劳过度，恐怕这几日不能来给母亲请安了。既然身子不好，府里的事情就不要太过操心了。婵儿没出嫁的时候也是学过管家的，就让婵儿从旁帮衬着你些吧。那好吧。江蝉内心雀跃不已，谁也没想到沈清是故意想把钟馗甩出去。沈清回去之后，就让人把账本都给江蝉送了过去。过几天又送了府里的对牌，再过几日，连库房的钥匙也不舍得让人送过去了。沈清这病来势汹汹，又过了几天，沈清直接说自己要去庄子上休养几日，然后让人收拾东西搬了出去。这日，沈清简单打扮了一下，让人驱车去了那家药铺。不卖，你耍我们玩呢？掌柜的，我是真心想要这个药铺，听说你们不是景国人，要离开了才想着出手，不知道我能不能见见他，价格什么的都好商量。掌柜的正想说什么，目光看到后面的人，眼睛一亮。东家，你来了。在下沈四，见过夫人。此处不是说话的地方，不如我请沈老板吃饭，咱们好好谈谈。美人相约，却之不恭。京城最大的酒楼燕春秋，沈老板，请。敢问夫人是何处人呢？我夫家姓徐。我问的是夫人的娘家。谈生意而已，沈老板没必要问得这么清楚吧？夫人见怪，在下是觉得夫人有些像我的一个故人，所以想问一下夫人和我的那位故人有没有渊源？沈老板那位故人是哪里人？江国人。那沈老板是要失望了，我出自护国公府。啊，那真是可惜了。这一顿饭吃的可谓是宾主尽欢。出了门，沈四脸上的笑容还没有消散。另一边，沈清谈好了生意，整个人都轻松了不少。沈清收拾东西便准备下楼，但是在走到2楼拐角的地方时，突然从后面伸出一只手捂住了他的口鼻，将他整个人拖进了后面的房间里。盈袖一惊，正要叫出来，却被另一个人捂住嘴拖到了另一边。这边的沈清瞳孔一缩，习武之人的大脑很快就做出了反应，电光石火间狠狠向后一个肘击，同时思考对他下手的会是什么人。但是他的胳膊却轻松被后面的人架住，一个旋转，他就被人压在了门板上，然后炙热的吻落在了他的唇上，带着不容拒绝的强势。下巴被紧紧地禁锢着，口中的空气被掠夺，沈清被迫抬起头，承受着他给予的一切，直到他快呼吸不过来了，他依旧没有要停下来的迹象。沈清心头划过一抹恼怒，迅速屈起右腿，膝盖向上顶，但是也轻松被化解，那人还抓住了他的腿，架在了腰上。同时他也听见了熟悉的嗓音，在他耳边低低的带着几分咬牙切齿。小没良心的，帮了你那么多，不回报一二就算了，怎么一见面就恩将仇报？眼前的人不是季君夜是谁？两世渊源，他对季君夜有着天然的恐惧，尤其是这种暧昧的气氛与姿势，更是让他想起了那疯狂的一晚。他可没忘，那天之后他浑身酸软，难受了好几天。是陛下先不做君子，怎么还来怪我无情？季君夜端详了他一会儿，然后他笑了。陛下笑什么？笑你心中可笑的君子之情。他说话的时候，手掌疼惜地摩挲着沈清的脸颊，要不是他那深邃的双眸中没有一丝感情，沈清都要以为他们是一对如胶似漆的夫妻。但是陛下好歹也提前打声招呼，
要不然我跟我的侍女都要被吓坏了。经过上次的试探，沈清这一世的季君夜似乎喜欢他大胆一些，所以这次他半是嗔怒，半是撒娇的得寸进尺。说这话的时候，其实沈清心里是很忐忑的，生怕一个不满惹怒了他。这位主生气的时候可不管合不合适，重生一世，他比之前更惜命了。那晚上来陪朕？他说的是问句，但是语气却是不容置喙。他们虽然已经做过亲密的事情，但是那是被徐彦池设计的。他突然当着他的面说出这样邀请的话，沈清还是有些难以接受。朕帮你证明自己的清白，又让人给你送床，你是不是应该回报朕一二啊？沈清想起那是放在马车里的证据，他不得不承认，若是没有那份证据，他不可能那么顺利地拿捏住徐彦池。他动了动因为单腿站立有点酸的腿，下意识地躲，却躲不开。陛下想让我怎么报他？炙热的呼吸喷洒在他颈间，暧昧而又危险。自然是之前如何，日后还是如何。朕喜怒无常，徐夫人也不想你在意的人出事吧。沈清的身体不可抑制地颤抖了起来。这一刻，他深深感觉到了，在强大的皇权面前，自己的一切意志都是那么渺小。他与他而言，不过是一个玩物。他闭了闭眼，不过玩物也有玩物的好处，不是吗？再换个角度想，若是他把季君夜哄好了，那么假以时日，他想合离离开侯府，报复侯府，可就是事半功倍了。怎么样，考虑好了吗？沈清一抬眼，就看见季君夜正似笑非笑地看着他。季君夜也是觉得好笑，第一次见有人想算计他，算计得这么明显的。沈清实在受不了他炙热的视线，只能闭上眼睛，轻轻点了点头。今晚让竹星送你过去，我等你。留下这一句话，季君夜便扬长而去。没了支撑，沈清身子一软，直接贴着门华坐在地上，许久都有点起不来，直到迎秀跑了进来，脸上还挂着泪痕。夫人，你没事吧？我没事，先扶我起来。你没事吧？夫人，奴婢没事，他把奴婢关在另一个房间里，不让奴婢过来。夫人，他们就是你想的那个人，别担心，我这不是没事吗？沈清也不担心他今天来验春秋的事情被传出去。季君夜能说出今晚等他的话，就说明他暂时还不会让他被人发现。至于他想要的，不就是那事吗？他给他就是了。当晚，沈清坐上了一辆低调的马车，马车摇摇晃晃进了一个无人的巷子，停在了一个小院里。沈清一进卧室，就被狠狠地压在了床上，铺天盖地的吻和他的气息包裹着他，比中午那会儿不知道强势了多少。沈清的身体骤然僵硬，没有药物的作用，此刻他的意识无比的清醒，巨大的羞耻感与紧张恐惧密不透风的包裹着他。季君夜感觉到他的紧绷，腾出一根手指捏了捏他腰间的软肉。放松。沈清腰间最是敏感，几乎是瞬间，紧绷的身体就软了下去。季君夜似乎对他的自觉很是满意，连动作都轻了不少，但是丝毫不影响他带来的狂风巨浪。沈清觉得自己好像海上的一叶小舟，随着海浪的拍打浮浮沉沉。他被迫地承受着，但是却也忍不住沉沦在其中。外面的迎秀红着脸，战战兢兢地听着里面的声音，侧头看了一眼旁边站得笔直的竹星，想说什么，但是到底没敢开口。屋里的动静一直到后半夜才逐渐停歇，云霄雨歇之时，沈清再也支撑不住汹涌的困意，睡了过去。睡死过去之前，他只有一个念头：暴君后宫里也不是没有女人，难道就没有一个能够喂饱他的吗？翌日，沈清是在季君夜怀里醒来的，外面已经是上三竿了。他一动，季君夜也醒了。季君夜很是不耐地将他的头按进被窝里。陛下不用上早朝的吗？话说出去了半晌没人理，得，还是个有起床气的暴君。就在他以为季君夜不会回他了的时候，男人的声音从头顶传来：这几日不舒服，不想上床。不舒服？那昨夜那个龙精虎猛，我嗓子都哭哑了还不肯停的人是谁？谁知刚腹诽完，整个人就被提了上去，脸被捏住往外扯，不用看都知道被他捏变形了。不许在被窝里霸朕。我没有。沈清疼得眼泪汪汪。季君夜轻哼一声，别以为他不知道，他刚刚那个样子分明就是在偷偷骂他。不过也不能怪他，他一直有失眠浅眠的症状，御医怎么用药都没用。自从那日大长公主府一别，他已经有些日子没睡好觉了。
他回想了许久，才想试试是不是沈清才能让他睡得好。结果昨日见到他，有些被遗忘的记忆一下子就重新进入脑海，不自觉就放纵了些。从前他厌恶女人这种生物，对男女之事也不甚感兴趣。但是和沈清有过接触之后，他发现这种感觉竟然如此令人着迷。这样的发现让季君夜的心情好了不少。于是在沈清好不容易从被窝里探出一个头来时，他用力一拽，又把人禁锢在怀里。再陪朕睡一会儿。还睡？这都是上三纲了，宝娟这么喜欢睡觉。要说季君夜这君王当的也是够奇葩的了。他不喜欢上早朝，原本3日一次的朝会硬是让他改成了10日一次。难道他不上早朝的原因只是单纯的爱睡觉，早上起不来？不过他又想起来，昨日见到他时，他的眼底确实是带了些青黑。难道最近有什么棘手的事情？沈清仔细回想了一下，还真让他想起来了一件不小的事情。前世3日后，城外蓄水的金明湖突然决堤了，淹死了不少人。季君夜大怒，让人彻查，但是却查不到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季君夜这一觉直接睡到中午，有了之前的教训，他没醒，他也不敢动。季君夜睡醒了，就直接让人打水进来洗漱，然后是午饭。沈清沉浸在自己的思绪中，季君夜也没说话，只是时不时的看他一眼。两人就这样安安静静的吃了午饭。这几日你就在这里住下。沈清还在想用什么方法让季君夜注意到金明湖的堤坝，听到这话猛然回神，点了点头。好。当晚季君夜回来的时候，就看到沈清末发半干坐在床上等他回来。如今已经入夏，天气逐渐热了起来。他穿的不多，但是也包裹得严严实实的，什么不该露的都没露。但是就是让他口干舌燥，让他生出了一种欲望。男人血气方刚，又初尝情事，正是食髓知味的时候。季君夜又一贯不会委屈自己，于是沈清还没来得及说话，就被压在了床上，炙热的吻落在他的唇余。沈清伸手去推他，但是他的力气无异于是螳臂挡车。季君夜停下了手里的动作，抬头看着他，意思是让他有话就说。沈清看着他眼底的低沉的玉色，我让人拿药来。沈清只觉得一股热气直直窜到了他脸上。季君夜一起身，他就忍不住扯住被子，把自己整个蒙了起来。他松了一口气，一会儿让迎秀进来给他上药，他今晚应该就放过他了吧。但是沈清等了好一会儿，听到竹星的脚步声进来，但是好像放下药膏就又出去了。沈清一怔，人走了，那谁给他上药？总不能他自己来吧？沈清正想着，脚踝一重，然后整个人就被拖了出去。沈清扭头，惊恐地看着缓缓俯身的男人。你要做什么？当然是上药。他给他上药。沈清花容失色，惊恐地想爬走，但是却被他又拽了回去。仅仅2个字，沈清听出了浓浓的威胁意味，瞬间不敢动了，只能认命地闭上眼睛，绷紧住身体，发出低低的呜咽。短短的一会儿，沈清却觉得像是过了一辈子。当晚果然没有再动他了，只是把他抱在怀里。沈清有点sợ，感觉他睡着了，小心地动了动，想把自己挪出去，下一秒却又被箍得更紧。睡不着？不是，我今天下午做了个不好的梦，是关于陛下的。说来听听。沈清斟酌了一下，把前世即将发生的事情当梦境讲了出来。陛下，要是这是真的，那不是要死很多人吗？陛下能不能……金明湖自前朝就修建，这近几百年未曾出现过决堤，而且最近也并无下雨。你可知要检修堤坝，又要疏散百姓，需要耗费多少人力物力？你仅凭一个子虚乌有的梦，就让朕兴师动众？季君夜说话的时候明明是在床上，但是沈清就是能明显的感觉到，他面前的不再是他的床伴，而是喜怒无常的暴君。但是沈清管不了那么多，他既然得知了先机，就不允许自己袖手旁观。陛下，检修堤坝只需要派遣工部的人去就是，说是能及早发现隐患，就不需要疏散百姓，陛下也能减少很多麻烦。那你倒是说说，朕会遇到什么麻烦？沈清被他的眼神盯得头皮发麻，但还是硬着头皮说道：说是金明湖真的决堤，周遭的百姓必然会遭受灭顶之灾，百姓流离失所，没有住处，他们就会寻求京城的庇护。京城一时间涌入那么多灾民，京城的秩序难以维护不说，难保不会混入什么有心人。再者，金明湖好端端的突然决堤，若是找不到合适的说法，难免不会被有心人利用。
到时候传出什么流言？什么流言？君王无德，故则天谴。季君夜眼底的戾气瞬间倾泻而出。他这个皇位得来天下本就颇有微词，这些年他大肆禁止流言，耳根子才终于清净了些。君王无德4个字也再也没有人敢提起。哼，你倒是真敢说呀。不过你觉得朕会在意这些？是啊，季君夜的名声从来都不是好的，甚至有人说他的皇位是弑父杀兄得来的，但是他怎么处理的呢？那些人直接被他藐视天威的罪名下了狱，叫得最厉害那些人死对他们而言都成了一种失望。这样的人真的会在意别人是怎么说他的吗？沈清又忍不住想起他前世的结局来。前世他的魂魄游荡在京城，看到了景王造反，一路打进了京城，也看到了城破之时，季君夜点燃了皇宫最高的高楼，在看到以胜利者的姿态回来的景王时，勾唇一笑，头也不回地走进了火场。那种孤寂和悲伤甚至感染到了他一个鬼。他想，那一刻季君夜心里应该也是有些许绝望的吧，更是对这个世界没有任何留恋，所以即便赴死也那么从容。我不会轻易做梦，或许这就是事情，况且也不需要兴师动众。陛下只需要派2个现任的大人前去暗中查探，陛下是真龙天子，什么牛鬼蛇神在陛下面前肯定都会现出原形的。你操心的事还真不少，不仅操心夫家的生死，还要给丈夫纳妾，如今倒是连城外的百姓都忧心上了，怎么就不知道操心自己呢？沈清一愣，他怎么知道徐彦池纳妾的事？一国之君对自己的臣子那么关注吗？纳个妾都能知道？季君夜一把把还在发愣的沈清捞进了自己怀里，大手箍住他纤细的腰肢，意犹未尽地摩挲了2下。行了，此事朕自有考量，你还是好好担心线下的事吧。检查堤坝不是小事，即便他名声不好，也不能没有一点根据就任性妄为。你不是说今晚放过我吗？季君夜把他圈在怀里，闭上了眼睛，睡觉。半晌，沈清见他没有要毁约的意思，也逐渐放松了下来。感觉到怀里人的变化，季君夜不由得有些好笑。就这点胆子，还敢当着他的面说出君王无德几个字来，死他都不怕，就这么怕他？当落花雨洒满天，红尘滚滚如云烟，前世债与今生缘，手心纠缠着曲线，城门外危难之间，英雄一怒为红颜，当我看清你的脸，惹人心醉了千年。就只看了你一眼，就已确定了永远。那时候车马慢，一生只够爱一人。就只看了你一眼，就已确定了永远。百年修同船渡，千年修得共枕眠。不知道为什么，这一夜季君夜又梦见了自己小时候的事。他的生母只是偌大的后宫里最微不足道的一个小才女，微小到都没有人注意到宫里还有她这么一个人怀了龙翼，也没有人注意到她和贤妃同日生产。贤妃生下了个死胎，为了保全自己的地位，她让人毒杀了才女，把才女的孩子抱来当做自己的孩子。于是她的整个童年都是在贤妃的咸福宫度过的。贤妃不喜欢她，但是又要用她来争宠，于是就故意让她生病来博得她父皇的注意。而父皇走后，她就会让人给她喂安眠药，免得她哭闹太多引起别人的注意。后来再大点上了书房，大哥是长子，二哥是嫡子，三哥是父皇最爱的女人生的儿子，一出生就得到了父皇的所有注意。贤妃母家没有那么鼎盛，恩宠也不多，就开始让她争。她会在凌晨苦读完成功课，也会在兄长都休息的时候悄悄去练骑射，只为得到父皇的注意。只要有一点比不过别人，贤妃就会对他动辄打骂，骂他是贱人生的贱种。明明都是父皇的儿子，他却连这么一点小事都做不好，还会把他一个人关在漏风的宫殿里，不许工人给他送吃食和水。有一次他实在是又饿又渴，
怎么叫人都没有人应，只好喝水坑里积的雨水。他永远忘不了那个梳着双压髻的小团子从狗洞里钻出来，也不管弄脏了的衣服和头发，站在他面前，问他是谁，为什么要喝地上的雨水，还把自己荷包里的粽子糖掏出来给他。那个时候他觉得粽子糖就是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后来小姑娘的家人找了过来，他才知道这个小姑娘竟然是护国公府的千金。老护国公刚正不阿，当即就把他被虐待的事情禀报给了父皇。父皇虽然不待见他这个老四，但是也不能容忍自己的儿子被虐待。仙妃被斥责了，从那以后他的日子好过了很多，但是父皇也再没想起他来了。后来他夺了帝位，处理了所有从前欺负过他的人，但是他没想到与小姑娘的再见却是他拿着护国公府的丹书铁券跪在宫门口，求他赦免他的夫家。梦境到沈清坚定的要用丹书铁券换徐家一个前程的时候轰然倒塌。季君夜从梦中醒来，眼眸是罕见的猩红。该死！察觉到动静，沈清也醒了。他觉得季君夜好像有点不正常。陛下，你怎么了？他不说话还好，一说话，季君夜猛地看向他，犀利的眼神仿佛要将他前后贯穿。后悔了吗？什么？3年前，你拿着丹书铁券跪在宫门口求朕赦免徐家，如今你后悔了吗？何止是后悔，救徐燕池还不如救条狗。要是能重来一次，我不仅不救人，还亲自去天牢落井下石。见他神情没有任何勉强，得到了想要的答案的季君夜满意了，披衣起身。外面太阳大了，有些刺眼，沈清有点看不清季君夜的背影，但是却清晰地听见了他的话。你昨日说的事情，朕考虑好了，待会儿会让追风去查。追风得了命令就秘密地去查了，然后还真的让他查到了一些东西。在堤坝要决堤的前一天夜里，追风终于回来了。季君夜看着薄薄的纸张，脸上的怒意却是怎么也收不住。鸡鸣湖确实是不会无缘无故决堤，但是追风查到鸡鸣湖有一段的堤坝让人做了手脚，都被虫蛀腐蚀了不说，还在里面埋了炸药。现在是夏日，水位高，一旦引爆，湖水汹涌而出，直接毁尸灭迹，神不知鬼不觉。追风查到那些人的时候，他们正准备引爆炸药。季君夜突然就想起了沈清说的君王无德。神，狠狠的神，朕倒要看看是谁那么大的胆子，敢在朕的眼皮子底下动这样的脏手。追风行了个礼，下去审人了。季君夜好不容易处理了手头的事情，准备回去找沈清，却发现沈清已经不在小院了。季君夜脸色十分难看。他去哪儿了？守门的人面面相觑，都说沈清是出去了，但是问他去哪儿了，却都不知道。这几日陛下和沈姑娘他们看在眼里，也知道沈清是该巴结的人。陛下也没说过不让人出去，所以一早沈清姑娘想出去的时候，他们只问了一句，就把人放出去了。自己滚回去领罚。季君夜留下一句话，负手离去。沈清不在，他留在这儿还有什么意义？另一边，出来的沈清没回自己的小院，而是去了护国公府。我的青儿，你怎么看着又憔悴了不少？是不是广平侯府那边给你什么气受了？青儿，我听侯府的人说你病了，是不是姑爷对你不好了？我听说姑爷纳了侧夫人，这是怎么回事？母亲，我一切都好，您不是病了吗？可有哪里不舒服？大夫来看过了吗？至于憔悴，昨夜季君夜折腾了他大半夜，那日他说不碰他，可没说后面不碰他。于是昨夜在确定他的伤恢复的差不多了之后，他就又被吃干抹净了。临走的时候还亲了他好一会儿，他被闹得后面都没了睡意，又听到盈秀的话，哪里还睡得着？又累又困，他能不憔悴吗？都是老毛病了，没什么大碍。我就是想你了，就找了个借口啊，让你回来看看我。那你也真是胡闹，怎么能拿自己身子开玩笑呢？您想我了，只管叫人去侯府接我，他们广平侯府还能不让我回娘家不成？那可不成，出嫁的女儿怎么能总是回娘家来，会被人笑话的。江氏笑着说道，一边吩咐人把沈清爱吃的东西都端来。母亲，如果我不是您的孩子，您还会对我好吗？江氏的手猛地一顿，脸上飞快地闪过一抹慌乱，被沈清敏锐地捕捉到了。你这孩子瞎说什么呢？什么你不是我的孩子？
我10月怀胎把你生下来，又把你拉扯着长大，你怎么会不是我的孩子呢？母亲，我就只是随便说说。祖父都说了，我是最像他的孩子，比我爹和哥哥还像他，我怎么可能不会是国公府的孩子呢？江氏心里慌乱的厉害，也顾不得细想沈清言语中的错漏，指尖点了点沈清的额头，强自笑道：就是，我看就是姑爷把你惯坏了，整日的胡思乱想。江氏飞快地把话岔开了，母女俩又说了一会子话，江氏就开始忙碌着给他准备午饭，仿佛刚才的事情真的只是沈清随口一说。沈清看着江氏的身影，心里还是存疑。他前世死后魂魄在京城游荡，才知道自己不是江氏亲生的女儿，但是他并没有得知自己真实的身世，也没能知道江氏真正的女儿是谁，只能后面再找机会查了。只是午饭的时候，却来了个不速之客。你怎么会在这儿？瞧你这孩子，姑爷自然是来接你的，你怎么还怄气呢？徐彦池躬身行礼。岳母，夫人出来数日，气可消了。若是消了，就请跟为父回去吧。是啊，青儿，夫妻之间能有什么隔夜仇的？江氏也好言好语地劝说着他。母亲，我知道了，我晚些时候就回侯府。也不用等晚些时候了，等会儿吃完饭，你们就回去吧。啊！徐彦池站在一旁，默不作声地看着他，但是眼底的意味不言而喻，看得沈清胃里一阵翻涌。母亲，您还病着呢，若是我没有回来便罢，既然我回来了，理应留下来亲自为您侍疾才是。您放心，等您大好了，我自然会回到侯府的。百善孝为先，想必侯爷也不会反对吧？母亲，您也不必推辞，若非是侯爷有事务缠身，想来是要一同陪我在国公府侍奉母亲的。哦，对了，侯爷应当也是听说了我母亲犯病，不知是否带了大夫或者药材来。我记得侯府有几株成色不错的人参，若是能拿来入药，想来我母亲的病应当是能够好得快一些。侯爷，你说是不是？徐彦池被沈清问住了，他一门心思来接沈清回去，哪里会想到拿什么东西来？夫人说的是，我出门匆忙，没有带人参，这就让人回去取来给岳母入药。从徐彦池站在他面前的那一刻，他就猜到母亲根本没病，此番装病不过是和徐彦池串通好了让他回侯府的借口罢了。母亲一个人我不放心，侯爷想必也能够体谅的，就请侯爷过几日再来国公府接我吧。既如此，那你就过几日再来吧。徐彦池心中有些恼意，他愿意亲自来接沈清，他不跟他回去就算了，还说让他过几天再来，他也配？但是他要脸不能发作，只好冲着江氏躬身道：那小婿3日后再来接夫人。岳母您好生将养，有什么需要尽管让人去侯府说。母亲，我与徐彦池的关系你也看出来了，今日之事我不想再发生第二次。沈清说话的语气很平淡，但是江氏就是心里一突，青儿这说话的语气像极了他那不怒自威的公爹。可是你们毕竟是夫妻，夫妻也有亲疏之分，母亲，侯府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沈清将徐彦池养外室，还想拿捏他想让他抚养外室的孩子的事情告诉了江氏。青儿，你不是弄错了吧？母亲，我亲眼所见，绝对做不了假。母亲若是不信，大可让人去同画像一看便知。那外室即将临盆，徐彦池时常要去陪着，母亲让人蹲点，肯定是能蹲到他。这怎么能行？江氏下意识拒绝，丈母娘派人去蹲女婿的点，这要是说出去，那可如何是好？母亲，若是我想同徐彦池和离，这可不成。青儿，且不提和离之事有多艰难，你父兄皆不在人世，你要是和离了，日后该怎么办？他如今还能勉强守着这偌大的家业，他要是100年之后呢？护国公府荡然无存，到那个时候，青儿无依无靠，又该怎么办？母亲且宽心，这几日我哪也不去，就在国公府陪着母亲。江氏本就落下了病根体弱，又急怒交加，一来二去的还真病了。夫人本就有病根，又忧思过多，又梦中惊悸，这才会引起高热。大夫，您尽管用药，需要什么药材尽管开口，我们一定寻来。古大夫点了点头，就去前面开药方了。江氏的病来也汹汹，去也汹汹，第2日就好了不少，也能吃下东西了。沈清也放心多了，终归是养他长大，给予了他所有的爱意的母亲，他怎能无动于衷？
借着便利，沈清也拿到了他想要的保胎药丸。古大夫细细叮嘱：事前服用1粒，平时若是腹痛，也可拿来应急。只是小姐记住，过犹不及，切不可过量服用啊。多谢古大夫。所幸季君夜见他的频率也不是很高，等他肚子大起来了，季君夜的事情也多了，估计也该腻了他了。到时候他就找一个安静的地方，悄悄把孩子生下来。3日后，徐彦池果然如约来接他了。不同于3日前江氏的热情，今天徐彦池听说岳母真的病了，想进来探病，却只得了江氏一句病容之中不便见客。能让徐彦池几次来请他的事，只能是跟钱有关的了。侯府，江禅一开始接手侯府的事情还很高兴，但是很快他就高兴不起来了。他发现宫中的账上竟然没钱了。沈清回去的时候已经不早了，但是老夫人的人寿堂人还是做得满满的。不是病了，这看着不是好好的，好了也不回来，还等着让人请你，这满屋子的长辈都等你一个人。闻言，沈清也不恼，而是在自己的位置坐下，惊讶地看了一眼后脚进门的徐彦池。侯爷也不告诉我，这府里长辈都在等着我们。若是早说，我就让车夫快些赶车了。不说那些了，我只问你，侯府宫中怎么没钱了？母亲怎么来问我？这府中的钟会不是侧夫人在管着吗？宫中没钱也应该去找侧夫人，找我做什么？夫人把钟会交到我手里的时候，宫中本来就没多少银子。沈清不着痕迹地勾了勾唇。那就对了。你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侯府的宫中本也没什么银子。胡说！我上次去库房还看到里面有不少库存呢，怎么就会没有银子了？母亲看到的那些东西应该算是我的陪嫁。之前我管着钟会的时候，在库房里放着也就算了，现在是侧夫人管家，要是她不知道，把我的嫁妆拿去花了怎么办？虽说都是一家人，但是我的东西都是有专人管的，要是传出去，岂不是要让旁人揣测广平侯府花用儿媳妇的嫁妆？这说出去可不好听。沈清一副为了这个家好的语气，气得老夫人七窍生烟，但是又发作不出来。那锦绣坊呢？锦绣坊不是自家的铺子吗？怎的还来府里要结尾款？母亲莫不是忘了，锦绣坊是我的嫁妆，要算起来可不是侯府的产业，就是我亲自去了，也是要当场给钱的。之前母亲不知道，是因为我提前就把尾款给结了，如今掌钟会的换了人，掌柜的已经看在我的面子上，给侯府宽限几日。这偌大的侯府不至于这做几件衣服还要用媳妇儿的嫁妆填补吧？老夫人被沈清堵得说不出话来，徐彦池心里也不舒服。侯府自然不会用你的嫁妆，你张口闭口都是钱，这一副市侩的做派，哪里还有勋爵人家当家主母的样子？徐彦池嫌恶地看着沈清，等老夫人反应过来想阻拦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沈清要的就是他这句话，当即冷笑着说道：侯爷既然嫌我市侩，金口玉言，那侯府日后可不要来管我要1分钱。他不是硬气得很吗？最好能一直硬气下去。沈清说完，也不管屋子里的人，拂袖而去。老夫人气得不行，想让人把沈清给叫回来，但是侯府的人哪里是竹星的对手？沈清要走，他们还能拦得住？一群废物，连个人都留不住。当晚，江禅就去了卓英院，沈清直接不见。江禅来找他，无非是发现了执掌钟会的是个吃力不讨好的活儿，想让他当冤大头，给他花钱，为他背锅。他倒是能屈能伸的很，但是他凭什么要帮他呢？侧夫人还是回去吧，我们夫人还病着，不太想见人。侧夫人与其把时间浪费在这儿，不如去查查侯爷这几日宿在哪儿了。江禅心狠狠一跳，他来找沈清也有想打探一二的意思，但是他的丫鬟这么说，难道这几日表哥不是在护国公府啊？江禅心里想到一个可能，也顾不得来找沈清了，回到自己的院子，就让人去打听徐彦池这几天的行踪。该死！江禅突然想起来之前在家里的时候看到母亲是怎么对付那些怀孕的妾室的，心生一计。姑娘，这样会不会不太好啊？要是侯爷查起来……有什么不好的？那个女人有什么资格生下表哥的第一个孩子？再说她自己摔了一跤早产，跟我有什么关系？湘云心里忐忑，但是又不得不去办。另一边，沈清把竹星叫进来，你应该能够跟宫里的人通信吧？可以的，夫人有事要找陛下，也不是什么大事。那日我走得匆忙，陛下应该是生气了。他回去没找到他，拂袖回宫的事情自然由竹星不经意间告诉了他。我思来想去，应该是给陛下赔个不是，所以就做了件衣服，
陛下公务繁忙，想必不能时时出宫，你能不能帮我转交一下？竹星想了想，陛下的意思是夫人有什么要求都尽量满足，况且带东西也不是什么难事，就答应了。迎秀一头雾水，他一直跟在小姐身边，怎么不知道小姐什么时候做了衣服？当然不是我做的，外面买的。他哪儿那么闲，还给季君夜做衣服？新找来的大夫姓孟，看上去甚是年轻，一袭白衣，双眼蒙着一条白色的丝带，一尘不染，干净的仿佛不似尘世之人。沈夫人，在下先为你诊脉吧。在下有眼疾，夫人不必担心旁人闲话。有劳孟大夫了。前世他也是听说过孟寒庆的，他身体有恙，却有一颗大爱之心。金明湖决堤，他在城郊设置义诊，救了不少受害的百姓。事后季君夜想嘉奖他，也被他拒绝了。这样的人品自然是毋庸置疑的。夫人，在下只是有眼疾，为了方便才以丝带蒙眼，并非完全不能施物。抱歉，是我失礼了。孟大夫，我的脉象如何？夫人这是有了月余的身孕，只是脉象太浅，暂时还不太能看出来。不过以我多年行医的经验，应当是没错的。小姐，你有喜了。是啊，多谢孟大夫为我解惑。孩子如何？可还健康？夫人客气，孩子很健康，即便是不喝安胎药也是使得的，夫人且放宽心。那可有什么忌讳的？比如房事上？前3个月胎儿较为虚弱，夫人还是要多多注意，房事最好是静了。若是一定要的话，孟大夫能否为我开一些保胎的药？孟大夫，这孩子我有难言的苦衷，若是可以，我也不想让他受到任何伤害。但是身在后院，总是有许多身不由己的地方，还请孟大夫帮帮我。既如此，我回去便给小姐调制一些保胎丸。多谢孟大夫。还有一事，我希望我身孕之事，孟大夫能为我保密，莫要跟旁人提起。这个夫人大可放心，保护病人的隐私本来就是他应该做的。顿了顿，孟寒庆的声音又传来：在下有一门独门绝技，可以改变人的脉象。夫人既然想隐瞒，想必会需要。当真？在下可为夫人施针。片刻后，孟寒庆拔了针。施针一次可管10日，10日后，在下会再次来为夫人施针。多谢孟大夫了。迎秀，好生送孟大夫出去。迎秀直到回来还是有点懵的。小姐有身孕，她很高兴，但是高兴完她才发现，月余的身孕，小姐和侯爷可还没有圆房呢。那这个孩子只能是……迎秀想到那种可能，站在门口大气都不敢出。前世她是在家里吐了之后才知道自己怀孕了的，已经有2、3个月了。那个时候江禅已经是大权在握的侧夫人，而她抚养着陆眠的儿子，在侯府的日子过得很尴尬。徐彦池知道后对这个孩子深恶痛绝，一心想落了他的孩子。他心中挣扎良久，让人去找季君夜，但是却只得到了季君夜去泰山封禅不在宫中的消息，还有他身边的公公魏春送来的一碗落胎药。他的心顿时落入了深渊，像一下子被打入了地狱。那个晚上，感受着一个小生命逐渐从他体内剥离失去，没有人知道他有多痛。回到侯府，徐彦池不在意他，对他不闻不问。他失了孩子，多重打击下身体每况愈下。这一世他提前知道了孩子的存在，季君夜也还没有去泰山。季君夜既然不想要这个孩子，他一定会尽全力保护他，这是他的孩子，谁也不能伤害他。竹星的动作很快，当晚就回来了。沈清看着他原封不动拿回来的包袱，心里一突。既然陛下不要，那便收起来吧。陛下说您的心意他已经收到了，但是您若是有诚意，就应该亲自送去。亲自送去？沈清陡然反应过来。现在吗？陛下并未言明时间，但是夫人上次不辞而别，陛下心里确实是生气了的。我知道了，明晚可否？那奴婢去传消息。孟寒庆的动作很快，沈清第2天就收到了他想要的东西。一入夜，沈清让迎秀在房间里假扮他，又遣开了院子里的人，就上了竹星的背。哎呦，这便就是沈姑娘了吧？陛下已经等候多时，沈姑娘，跟咱家来吧。多谢李公公。谢咱家做什么呀？沈姑娘才是有福气之人，陛下可没让其他女子入夜来过御书房，沈姑娘以后啊，定然前途无量啊。沈清不欲多言，拿着小包袱便随李全进去。御书房里，桌案上堆积着奏折，季君夜端坐在桌案后，一手拿着朱笔，正在一本奏折上写上朱笔御批。
明亮的烛光让本来锋芒毕露的他看起来柔和了不少，只是那时不时蹙起的眉昭示着主人的烦躁与不满。陛下，沈姑娘到了。季君夜头也没抬。嬷嬷。沈清一愣，这应该不是在叫他吧？沈姑娘，陛下叫你呢。沈清这才放下手里的东西上前，拿起墨条开始磨墨。李全识趣地退下了。沈清手里磨着墨，脑子里不由想起孟寒庆给他药时的叮嘱：事前一例，若是动了胎气，亦可做保胎之用，但是切记不可过量服用，否则伤及孩子。他在衣襟里藏了一颗，今夜若是幼，他便在沐浴的时候服下。现在他不是一个人了，行事必须更加谨慎才行。照你这样磨下去，这墨真用到下次朝会结束也用不完。季君夜凉凉的声音传来，沈清吓了一跳，回过神来才发现砚台里的红色的墨汁都快要溢出来了。陛下恕罪。恕什么罪？不过是一问罢了。季君夜明显感觉扶他时，沈清往后缩了一下。他皱着眉收手，几天不见，他怎么好像更怕他了？他不辞而别，他还没来得及问罪，他自己倒是先怕起来了。他尽量让自己看起来温和一点，以免真吓着了他。在想什么？没什么。金明湖的事情已经压下来了，追云去的其实抓住了作案的人，百姓没有伤亡。那就好，陛下英明神断，是百姓之福。以后少拍马屁，太生硬了。哦。季君夜睨了他一眼，将折子递给他。看看。沈清惊讶地接过，打开一看，正是金明湖事情的经过。你觉得这件事儿会是谁做的？沈清正因为自己的举动使得一场灾难避免而高兴，闻言直接就把心里话说了出来。自然是，谁最能从中获得最大的利益，那就是谁做的了。要不然做这样的事情能有什么好处？想用流言来对付季君夜的人，必定是冲着他的皇位去的。先帝荒淫昏庸，流连后宫，子嗣众多，光是在玉牒上记了名字的皇子就有7位。季君夜登基时杀了作乱的3位皇子，现在所剩的就只有贤妃，也就是当今太后亲生的老五景王，还有6皇子和7皇子。季君夜即位杀的人太多，但那些大多都是尸位素餐、中饱私囊、坑害百姓之流。先帝任人唯亲，不论才能，见血虽然过于残忍，但却是整顿朝堂最快且有效的方式。说完，他抬头就看到季君夜正目光灼灼地盯着他。陛下恕罪，我不该妄议朝政。前世金明湖的事确实是有景王的手笔，但是这个时候他还老实地待在封地，没有任何要反的迹象。他这番话在季君夜眼里，岂不是在挑拨他们兄弟的关系？季君夜刚想说只有他们2个人时，他不用如此谨慎，他也不是傻子。这时李全进来通报：陛下，贵妃娘娘来了。她来做什么？啊，奴才不知。贵妃娘娘向来不会夜里过来，想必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让她进来。说完看向沈清：你先去后面回避一下。是。李全的脑袋都快埋进裤裆里了，刚在沈清面前说了他是第一个来御书房的，贵妃当即就来了。沈清抿了抿唇，并未多言，跟在李全身后。传闻贵妃才是陛下的心尖宠，要不是贵妃一直无子，恐怕早就问鼎后位了。沈清还是很有自知之明的，他这样的身份确实应该回避。这里是陛下的内室，陛下很少进后宫，时常在这里歇歇。沈姑娘就在此先稍候片刻。有劳李公公了，贵妃是他的心尖宠，想必也来过这里过夜吧。沈清想着，胃里突然一阵翻滚，压下心头的恶心，心里无比唾弃自己。他恨陆眠，但是自己这般又何尝不是陆眠之流？沈清下意识地忽略了李全那句陛下很少进后宫。陛下，夜深了，你要注意龙体呀。臣妾让人给您炖了参汤，不知陛下可否移驾去妾的宫里尝尝？季君夜并未看他，目光在旁边的砚台上停留了一瞬，又很快移开，淡淡道：这晚上还有政务要处理，贵妃大晚上的来御书房，就是来说这些。朕还以为你是要为你那不中用的堂兄求情，既然不是，无事便退下了。啊，臣妾有事。他的堂兄正是负责金明湖堤坝的检修，但是没想到竟然在他眼皮子底下出了这么大的岔子。堂兄现在已经被革职关进了大牢，家里动作不上，只好求到他身上。说。陛下，臣妾的堂兄负责堤坝检修，如今金明湖险些出事，他难辞其咎。但他毕竟是臣妾唯一的兄长，
求陛下念在他是初犯，宽恕了他这一次吧。既然是贵妃亲自来求情，朕自然也会给你这个面子。只是朕若是不罚，岂不是告诉天下人，犯了错只要有人求情便可以一笔勾销吗？但是你既然求情，就杖罚30，以儆效尤，另罚俸禄1年，降官1级，滚回去好好反省。臣妾代兄长，谢陛下恩典。虽然他觉得罚的还是有些重了，但是他也知道，这事要不是陛下的人及时赶到，金明湖一旦决堤，城外几万百姓都会受到影响，陛下当场砍了他都是轻的。还有事？陛下，您都很久没进后宫了。朕明日陪你用膳。季君夜的脸上已有不耐，耽搁了这许多时间，他一会儿该生气了。想到他生气却又不敢朝着自己发作的样子，季君夜的心情莫名好了许多。可是，贵妃娘娘，时候不早了，陛下政务繁忙，您还是请回吧。贵妃不甘心，看着那溢出来的墨汁，总感觉屋里有些不一样的味道，但是又想不起来有什么不一样，只好不甘心的出去了。我想起来了。娘娘这是想起来什么了？御书房里有女人的体香，御书房里伺候的本宫一一见过，根本没有体香的，一定是哪个贱人背着本宫勾引陛下。陛下虽然在外面对他很是宠爱，但是实际上从来都没有碰过他，更没有让他在御书房这样的地方待过。让魏春给本宫盯着，本宫倒要看看是哪个贱人竟然敢在本宫的眼皮子底下爬上龙床。可是娘娘，魏春可是咱们好不容易才安插在御前的人，陛下一向不喜旁人窥探他的行踪，要是魏春被发现了，陛下怪罪下来。本宫管不了那么多了，让他查。本宫就不信陛下会为了一个贱人迁怒本宫。御书房的内室里，沈清偷偷吃下药丸，心里那种反胃的感觉却怎么也下不去。正巧这时季君夜回来了。在做什么？沈清没回答他的问题，而是直愣愣地看着他。陛下，我们这样的关系还要维持多久？什么意思？陛下既然心仪贵妃娘娘，为何要我夹在中加一言？他从小就被当作男孩子教养，10岁之后学的也都是当家主母的形式。若非种种，他绝不会想到自己会有一天在已经成亲的情况下成为一个有妻子的男人的地下情人。他知道以自己现在的身份不该问，但是他也是有尊严的呀。季君夜却突然伸手捏住了他的下巴，看着他的眼神之中充满了极强的侵略性。沈清，你以为朕是什么人？是你能招之即来挥之即去的？是你先招惹的朕，想要结束，自然是朕逆了为之。沈清闭了闭眼，胃里翻涌的感觉更甚，实在没忍住，哇的一声吐了出来。季君夜下意识的松手，但是手上还是沾了秽物，他脸色铁青的去净手。也正因如此，沈清没看到他脸上闪过一闪而逝的紧张。李全，传太医。不要太医。沈清听到太医，心狠狠的提起。虽然孟大夫给他施了针，但是要是有什么差错呢？要是太医看出来了呢？我就是有点反胃，吐出来之后已经感觉到好多了。李全进来看到地上的秽物，还有正在净手的季君夜，魂都快吓飞了。他可是记得之前贵妃娘娘只是碰了下陛下的衣袖，上面染上了一点扣丹，陛下回去之后就让人把衣服烧了，这位沈姑娘吐在了陛下身上。陛下不仅没处置了她，还要给她传太医。朕的话没听到，叫你去传太医。是，奴才这就去。不多时，李全就把太医请来了。干爹，陛下这是怎么了？怎么这个时候传太医啊？哎呀，魏春，我看你胆子是越来越大了，不该打听的事情少打听，出去守夜去。啊，是。魏春不敢耽搁，朝里面看了一眼就出去了，心里想的却是怎么完成贵妃娘娘交代的任务。梁太医今日当值，突然御前来人传召，他还以为陛下出了什么事，火急火燎的赶进来，结果就在陛下的内室里看到了广平侯夫人。而且广平侯夫人坐着，陛下黑着脸在一旁站着。他就是做梦也没梦见过陛下站着的时候有人在他面前坐着的。偏偏屋里的人都神色如常，好像并没有什么不妥。梁太医顿时觉得自己人生无望了，知道了这样的秘辛，他还能活多久？他张了张嘴，这两个人看着都不像是有病的样子啊，他该给谁看？看什么？他吐了，给他看看。闭上你的嘴，不该问的别问。季君夜犀利的目光扫过去，梁太医连忙低头过去给沈清诊脉，生怕一个晚了被灭口的就是他，还要在心里说上一句流年不利。
又要劳烦梁太医了。微臣不敢当。片刻，姑娘可能是晚上吃坏了东西才会呕吐，以后夜里少吃点，以免肠胃受不了，吐出来反而更好一些。不是什么大事，臣就不给姑娘开药了。下去。季君夜听到梁太医自发改了称呼，心道他还算识趣。沈清提起的心放回了肚子里，没被发现就好，在季君夜面前诊过一回脉，这样他也不会轻易怀疑他了。给朕更衣。我都这样了，你还要压榨我？季君夜看懂了他眼里的意思，嗤笑一声。想什么呢？你吐了朕一身，难不成让朕穿着脏衣服睡觉啊？明明就没走。朕觉得它脏了，它就是脏了。好吧，您要穿哪件？还聊什么？你不是带来的有现成的？身为一个合格的太监总管，李全很有眼色的让人把衣服送来，然后挥手把所有人都带下去。屋子里很快就剩下沈清和季君夜2个人。双手打开身屏，静静地看着沈清。沈清深吸一口气，走到他身前，低头去解他的腰封。季君夜看着他乖巧熟忍的动作，心里又莫名有点不爽，不禁又想去逗弄他一二。于是在沈清靠近他的时候，季君夜一把抓住他正为他褪去衣衫的手，一个用力将人带进怀里，灼热的呼吸喷薄在他耳边。徐夫人解衣的动作如此熟练，平时应该没有少给夫君宽衣解带吧？沈清色缩了一下，在心里默默给他这种幼稚的行为翻了个白眼，敷衍点头。前世他就喜欢让他给他更衣，做过这么多次了，他就算是闭着眼睛也能解开。徐夫人这水准还是有待提高啊！为了让夫人能好好学习，朕亲手教你。季君夜本来想看他害羞气恼的样子，结果却是自己被气到了。一想到他会给别的男人宽衣解带，他心里就好像燃烧着一簇小火苗，要将他的胸腔焚烧殆尽。大掌带着他的手在胸前的扣子上游离，一颗颗碾开。就你骄傲！沈清还没来得及吐槽，指尖传来微微痛意，如同细微的电流一般从指尖窜进了身体，同他带来的战力一同汇聚到心脏，好像烟花炸开。沈清腿一软，差点站不稳，被他的另一只手稳稳捞进了怀里。他的一只手还在被他握住，另一只手却不老实的在他腰间摩挲了起来。徐夫人这定力也有待提高。对上他戏谑的目光，沈清羞愤欲死。他总是能精准地找到他的弱点，让他溃不成军。夏日衣衫单薄，褪去外衣，便露出里面雪白的中衣。手臂被季君夜引导着环上他的腰的时候，沈清故意摸了一把。不愧是暴君，腰就是细，也很有劲，脸也长得好看。因为他这一个小动作，季君夜心里的小火苗不争气地熄灭了。季君夜都快气笑了，挑起沈清的下巴，将人狠狠亲了个够。一直亲到沈清脸色微红的靠在他怀里喘气，腿软的几乎整个人都挂在他身上。低沉愉悦的声音自他喉间溢出，沈清的脸又忍不住红了红，在他腰间的软肉上轻轻掐了一把。季君夜轻吸一口气，大手附上他纤细的腰肢，颇有几分咬牙切齿的味道。还想不想继续了？继续？什么继续啊？要命！要不是他身体不舒服，真想现在就办了他。衣服还没换好，你说继续什么？耳边传来酥酥麻麻的触感，沈清察觉到危险，连忙挣脱了他的怀抱，跑去拿衣服。虽然不是他用心做的，但好歹是他用心挑的。好吧，其实也没有多用心，就是一眼就觉得适合他，所以就在上架之前让人拿下了而已。袖子有点短了。他是不喜欢红色这种鲜艳的颜色的，不过既然他喜欢这花，他就勉为其难的收下好了。以后不必做了，这种事情宫里自有绣娘，这平时也穿不到。我知道了。季君夜本意是不想让他辛苦，但是沈清答应的这样快，他却觉得心里更不舒服了。但是他不知道的是，因为自己这一句没解释开的话，后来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沈清给他们的孩子做了一件又一件衣服，而他舔着脸求沈清给他双袜子都被无情拒绝。当然，这都是后话了。当晚沈清还以为以季君夜的疯狂，自己今晚肯定又要受一些罪，可是季君夜竟然没有动他，但是他也被翻来覆去的折腾了一晚上。原因是他说他弄错了他的尺寸，想必是对他的身体还不够熟悉，于是就握着他的手让他好好在床上熟悉了个够。虽然没到最后一步，但是该做的不该做的都做了个遍。沈清欲哭无泪，决定下次要是再有这种情况，不对，再也不会有下次了。沈清折腾了一晚上，很快就睡着了，但是季君夜却睡不着。
借着昏暗的烛光，季君夜翻身看着沈清恬静的睡颜，没忍住蜷起手指，在他肤如凝脂的脸上轻轻刮了几下，眸底深沉的占有欲，如同草原上的狼王在盯着自己观察已久的猎物。你自己闯进来的，想要离开，可就没那么容易了。桐花巷，陆眠的肚子越来越大了，眼看着就要生了，整日挺着个大肚子，行动很是不便，夜里也难以安睡。这日，隔壁突然传来嘈杂的声音，伴随着小孩子的哭声。你个不争气的东西，我儿子娶了你那么多年，一个儿子都没生出来，生这么一堆赔钱货有什么用啊？娘，女儿也是我的孩子。哎，怎么回事啊？咱们隔壁刚到了一户人家，是一对婆媳在吵架。那老婆子嫌弃她的儿媳妇没能给她生出孙子来，虐待孙女，她儿媳妇就跟她吵了起来。让他们别再吵了，烦死了。小蝶退了出去，很快那边的争吵停歇了下去。第二天，陆眠本来在床上躺着，小蝶进来说是隔壁的人来了。啊，我是你们隔壁刚搬来的，我姓张，你叫我张嫂子就行。啊，我是来道歉的，真是抱歉，我们家事情多，扰着你的清静了。人家带着诚意来道歉，陆眠也不好把人赶出去，只好和女人说起了话。张嫂子自来熟得很，自顾自地说起自己嫁给丈夫之后是怎么帮她料理家务，就因为没有生下儿子，夫家人就都看她不顺眼，人人都欺负她，连带着她的女儿也要受欺负。你这是第一胎，生什么都好，我有生育的经验，你要是有什么事儿尽管来找我，我家要做饭了，就不留了。多谢张嫂子了。随即让小蝶送张嫂子出去。陆眠出门，听着隔壁又吵了起来，就索性想着过去看看。张家的门再没关，陆眠本来还以为只是一场平常的争吵，但是透过开着的门，陆眠看见一个小女孩破败地躺在地上，脑袋上有一个血窟窿，明显是没气了。而昨日还在跟他闲话的张嫂子，正拿着一把柴刀疯狂地砍向那个经常打骂他们的老婆子。那老婆子浑身是血，已经奄奄一息。她眼角的余光看见陆眠，用目光向他求救。张嫂子也看见了他，他手里还拿着柴刀，脸上溅了一抹鲜血，看见陆眠还冲着他露出一个凄惨的笑容。陆眠吓得当场后退了一步。这时天空突然炸了一声响雷，陆眠猛地一颤，只觉得耳边突然嗡鸣一声，什么也听不见了，接着脚下也突然一痛，再反应过来的时候，人已经坐在地上了。大雨也不管不顾地瓢泼而下，一股热流顺着大腿往下流。我的肚子好痛，我要生了！不好了，姑娘要生了！大雨剧烈地冲刷着京城，也将陆眠和小蝶的呼喊声盖过了大半。等陆眠被小蝶搀着回去，人已经疼得快虚脱了。徐燕池是第二天上午才知道的，听说陆眠早产给他生了个儿子，又惊又喜。一下职，徐燕池就迫不及待地赶去了桐花巷，知道陆眠早产的前因后果，又惊又怒，想去应天府给陆眠讨个公道，但是又舍不得刚生产完的陆眠。生了！正在侯府纳凉的沈清听到底下的人禀报说陆眠生了，沈清一愣，陆眠这是早产，是男孩吗？是，咱们的人还看到侯爷刚从那边过去，去了应天府。听说了事情的起因经过，沈清不禁叹了口气，心里为张嫂子感到不值，又忍不住悲哀。去查一查张嫂子家里的情况，有什么要及时向我汇报。是。正说着，玉枕进来禀报：小姐，卷帘姨娘又来了，说要给小姐请安。她怎么又来？都说了小姐不见她，怎么跟个狗皮膏药似的？让她滚！小姐才不想看见她。你让她进来吧。是。卷帘一进门，就在沈清脚边跪下了。你如今是侯爷的姨娘，与他们不一样，不必再叫我小姐，还是叫我夫人吧。是，夫人，求夫人救救奴婢。侧夫人整日寻奴婢的错处，也有不如意就动辄打骂奴婢，求夫人救救奴婢。侧夫人她如此行事，她这也是在打夫人的脸呢。听着卷帘跪在地上哭着大倒苦水，沈清心里没有任何波澜，嘴角噙着一抹讽刺。好过与不好过，这都是你自己选的，与我何干？不过看在我们昔日的主仆情分上，我倒是可以再帮你一次，就看你自己能不能把握得住。夫人要奴婢做什么？奴婢绝无二话。你的另外一位主子都已经生了，你应该知道吧？奴婢不明白您的意思。奴婢的主子从始至终都只有夫人一个。侯爷现在可就只有一个孩子，陆眠一时半会儿不会进府，孩子肯定是不能流落在外。江禅现在已经是如日中天，要是他抚养了这孩子，
你觉得你以后的日子还会好过吗？那夫人的意思是，你也想抚养这个孩子？哼，谁稀罕给他养孩子？沈清只要一想起这个孩子，就会想到他把他抚养长大之后，他却在他的灵堂上公然在所有人面前污蔑他是个对不起他父亲的荡妇。他亲手养大的孩子成了刺向他的一把尖锐的刀，他还要抚养这个孩子，图什么？图他是徐燕池和陆眠的种，还是图他是个白眼狼？这孩子我不要，但是你可以。我？卷帘从来没想过还可以这样。路摆在你面前，怎么选由你。我做。这孩子虽然不是他的血脉，但是只要有了孩子，侯爷肯定会来看他。只要侯爷肯来，他还愁怀不了孩子吗？很好。沈清勾唇，对他的表现似乎很满意。回去吧，这几日自会有人来教你怎么做。多谢夫人。卷帘又磕了个头，恭敬地退了出去。张嫂子的判决很快就出来了，杀害婆母是大罪，而且是那样害人的死法，在京城引起了不小的轰动。沈清听到判决，皱了皱眉。张嫂子被判处绞刑，3日后午时行刑。而她的男人曹成一眼也没去看她，反而流连于各大赌场之中。沈清还查到曹成手里突然多了一大笔钱，他让人继续查，意外地发现这笔钱竟然跟江产有关。当晚是沈清和季君夜约定的见面的日子。入夜，沈清安排好一切，悄悄出了院子。徐燕池刚哄了陆眠睡着回来，疲惫地在路上走着，突然就看到沈清上了后门停着的一辆马车。徐燕池瞬间明白了什么，怒火简直要把他整个人燃烧起来。沈清他竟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就出去跟那人私会。随着沈清上车，马车行驶出去，徐燕池又惊又怒，鬼使神差之间悄悄跟在了后面。沈清在出来之前就已经吃过药了，上次季君夜看在他吐了的份上没动他，他不觉得这次他还能放过他。京城夜里有宵禁，但是赶车的是季君夜的暗卫，马车熟练地避开巡逻的队伍，七拐八拐在一个小院门口停下。徐燕池几次差点被甩掉，但是每次就在他要找不到马车的位置了的时候，马车又会出现在他的视野里，他怕被发现不敢靠近，悄悄地躲在一面墙后。沈清下了车，发现季君夜竟然在门口等着他，见他从车上下来，还贴心地伸出了一只手。沈清有些意外，一边顺着他的手下车，一边说道：您怎么在这里等？季君夜握住他的手，让他稳稳落地，在他唇角印下一个吻。迫不及待地想见你。这里还是外面，有人看见了多不好。谁敢看？沈清一转眼发现周围确实一个人影都没有，马车也不早就被赶走了。我们进去。季君夜拉着沈清进去，门关上的那一刻，还不忘朝着某个方向投去了一个意味不明的笑容。一进屋，沈清就甩开了他的手。陛下明知道有人在哪儿，故意拿我消遣。季君夜将人抱到腿上坐下，霸道地在沈清脸上啄了一口，语气不容置喙。朕就是让他知道，朕的女人不是他可以觊觎的。陛下请自重，我可是侯夫人。自重。季君夜的眼神瞬间危险了起来。被推倒在床上时，沈清听到他用霸道而侵略性十足的语气在他耳边说道：侯夫人，只要朕一句话，你就不是了。而他本人也像他的语气一样，侵略性极强，很快就占据了沈清所有的感官。我自关山点秋，千秋皆入喉，更有飞雪着于风云眸。我是江里故人，青山隐白首，年少有且饮江上风流。青山隐白首，年少有且饮江上风流。外面的徐燕池气得眼睛都红了，不用听他就知道里面会发生什么，就像在大长公主府的那晚一样。然而季君夜临走时那个眼神，令他浑身的血液都好像凝固了起来。那个眼神里的挑衅，要不是他亲眼所见，都不敢相信是从那个杀伐果断的陛下会表现出来的。但是更多的是警告，陛下在警告他，他的东西不允许任何人染指。屋内云消雨歇，季君夜特地出去赏了那个赶车的自作主张的暗卫。徐燕池跟踪的如此拙劣，连沈清都发现了，
他的人都是数一数二的高手，怎么可能发现不了？既然徐彦池要跟过来自取其辱，他身为一个体恤臣子的帝王，怎么能不满足他这一点小小的要求呢？季君夜回去的时候，就发现沈清披着衣服已经坐起来了。陛下，我有事想要跟你说。说吧。沈清就把张嫂子的事情简单说了一遍。儿媳谋害婆母，属于十大不赦，处以极刑。应天府这么判并无不妥。季君夜道，他上位以来一直信奉完整的法律体系才能让一个国家长治久安，而要清理贪腐官员，行用重典是最有效的方式。可是张嫂子杀人是因为婆母先虐杀她的女儿，依照律法，长辈最多也不过是判几个板子，坐几年牢，她也是不得已而为之。陛下，法不外乎人情，民间女孩本就少，不少人家根本不把女孩当人看，更有的生下女儿直接溺亡，长此以往于国本也不利。那你想怎么样？让应天府重审这案子，重新量刑。张嫂子若是就这么死了，百姓会觉得朝廷不重视女子，女孩的处境就会更加艰难。你还真是什么事都往心上放，朕怎么才知道你还有这么头头是道的时候？还有，刚睡完就跟朕谈条件，沈清，你把朕当什么了？我没有。季君夜心中好笑，他那个表情就已经说明了一切，真以为他拿他没办法吗？为什么要这么做？可能是看到了张嫂子的遭遇，有些感同身受吧。女子本弱，为母则刚。若是有人敢要害我的孩子，我也会不惜一切代价让那个人付出代价。季君夜瞬间就想起了他的人查到的沈清在广平侯府过的都是什么日子，感同身受，说明他觉得侯府的人会害他的孩子。一想起这种情况，季君夜心中的戾气就压制不住。看来他得给徐彦池多安排点难事干，既然不能好好安顿后院，就好好为朝廷办事吧，免得整天给他的人添乱。陛下在想什么？沈清的声音拉回了季君夜的思绪。在想你拿着丹书铁券跪在宫门口求朕的时候，朕就应该不顾一切的把你抢到宫里，白白便宜了徐彦池。明天就让人多给徐彦池找点麻烦。沈清笑笑没说话，心道要是他进了宫，他们还未必能有如今这样的时候。侯府的日子不好过，难道宫里的日子就好过了？两人挨得极近，耳鬓厮磨间就容易擦枪走火。沈清娇躯微颤，浑浑噩噩间，他的大掌在他平坦的小腹上摩挲了几下。喜欢孩子吗？沈清害羞地别过脸去，鹰尾上扬，像是在勾引他一般。喜欢他的孩子，他怎么可能不喜欢？想到孩子，季君夜的脸上的线条也柔和了几分。从前的20年，他不喜欢女神，也不在意子嗣，反正老头子还给他留了2个弟弟，他死了，他们老季家的江山也不会改姓。但是现在觉得，说是有一个像沈清一样可爱的孩子，似乎也不错。等过几年，咱们也生一个。太医说他的身体现在还不适合生孩子，也很难会有孩子。沈清胡乱点头，心里想的却是几年后他估计早就已经跟徐彦池和离，带着他的孩子跑路了。他想生，跟他的贵妃生去吧。两人明明在做着最亲密的事情，但是心里想的却是截然不同。不知是沈清的劝说真的说到了季君夜心坎上，还是吃爽了自己画的饼。翌日季君夜就通知要朝会。朕爱卿平身。仪中大臣忍不住心惊胆战，陛下这么反常，该不会是又要清除谁了吧？应天府尹何在？臣在。朕听说京城最近出了一桩轰动的案子。最近轰动的案子，那就只能是张氏杀害婆母的案子了。陛下什么时候对这样的小事感兴趣了？他也不敢揣测，毕竟他们这位陛下是出了名的喜怒无常，不按常理出牌，只好把整个案情的经过都说了一遍。季君夜听完并没有说什么，而是叫了刑部和户部尚书。臣在。即日起，全国百姓不得以任何理由虐待杀害女童，女婴出生与男婴一样上户籍，乡里间相互监督，一经发现严惩不贷。此事就由户部和刑部共同负责。是。不说其他人，户部尚书首先就十分赞成这一新令。献帝时经历天灾人祸，人口数量本就少，如今正是休养生息的时候，都把女孩溺死，谁来生孩子？没有人口，哪里来的税收？没见这几年收上来的税越来越少了，国库都快揭不开锅了。早朝就说了这一件事，下朝之后，秦州一回到府衙，就让人重新提审了张氏。卓英院，小姐真是料事如神，按小姐的吩咐盯着张氏的丈夫曹成，果然有人要对曹成灭口。咱们的人赶过去的时候，曹成已经被下毒了。救回来了吗？
已经救回来了。以同花巷的名义送去应天府，就说有人故意收买曹成，要害陆眠，请秦大人务必要好好查查。是。秦州没想到自己刚提审完张氏，又来了个曹成。江禅突然被叫过来，心里很是忐忑。见徐彦池过来，连忙迎了上去。表哥，广平侯，本官近日审理张氏杀害婆母一案，发现张氏一家本来不住在同花巷，是有人给了张氏的丈夫曹成一笔银子，让他们搬到同花巷去的。据曹成所言，给他银子的人身上有你们广平侯府的徽记，还听他说是什么夫人，所以本官把侯爷和夫人叫来，例行询问一番。曹成不是已经被灭口了吗？怎么会还活着？还被应天府的人找到了。曹成一被带来，就指着湘云说道：大人，就是他，他给了我100两银子，让我全家搬到同花巷去，让我寻机会去骚扰隔壁住的人。我记得很清楚，他的右手内侧有颗红色的痣，米粒大小。不是我，不是我！徐彦池不可置信地看着湘云，还有江禅。他让你骚扰的是何人？是一个怀孕的小娘子，姓陆，但是我没来得及对她做什么。这位公子时常去那儿，那小子就是他夫人，前几天还给他生了个儿子呢。这位广平侯，看来是养了外室。你胡说什么？我什么时候？徐彦池刚出声，却突然被沈清打断。他不可置信地看着徐彦池，一脸伤心。侯爷，你怎能这么做？府里几位妹妹，难道侯爷还不满意吗？侯爷为什么还要在外面养其他人？你还让人叫他夫人，她是夫人，那我算什么？沈清说完，捂着嘴跑了出去。看着秦州八卦的神色，徐彦池额头青筋直跳，众目睽睽之下，简直是在把他的脸面往地上踩。广平侯，此事可还要本官继续查下去啊？此乃本侯家事，就不劳秦大人费心了。徐彦池黑着脸走了，江禅和湘云忐忑地跟在他后面。民不举，官不究，徐彦池说不让查，他自然也不会再管，更何况这是2个案子。广平侯府的人一走，他就直接重新给张氏量了刑，最终张氏被赦免了死罪，但是他杀人是真，被判了流放西北3000里。广平侯府明月阁。你为什么要这么做？表哥，这不是我做的，我跟你青梅竹马，我的性子你是知道的，我一心只有你，我连你在外面养了外室都不知道，我怎么可能会去害他和你的孩子呢？那曹成呢？他可是亲口指认的湘云。前些日子湘云找我开口，说他有个远房亲戚准备搬来京城，求我照应一二，我就给了他一些银子，我哪里知道他是用来害人的呀。湘云听着自家姑娘的话，一颗心落到了谷底。他自小就跟着姑娘，现在姑娘竟然要舍弃他，但是他也知道自己没有选择，他世家生子。侯爷，一切都是奴婢一个人的主意，姑娘她什么都不知道。是奴婢那日出门的时候，看到侯爷在金玉阁外陪外室买东西，姑娘一心只有侯爷，奴婢不忍让他伤心，就没有告诉他。但是奴婢咽不下这口气，所以就找了曹成。侯爷怎么处置奴婢都可以，但是这一切真的不关我家姑娘的事儿啊！如此不忠心的奴才，也不必留着了，拖出去杖杀。湘云被拖下去了，很快棍子打在人身上，那种闷闷的声音传来。湘云一开始还会惨叫，没过多久就没声了。徐彦池还不知道自己已经被革职的事。第二天他照常去大理寺衙门，正好在大理寺门口碰到了自己的对头柳辉。哟，徐大人都已经不是我们大理寺的人了，还来大理寺里做什么呀？哦，忘了你已经被革职了，现在已经不是徐大人了，该叫侯爷。侯爷喜得灵儿，不在家陪小世子，怎么还有时间在这闲逛啊？哎呀，瞧我这嘴，不过一个外世子怎么能做世子呀？我的事情用不着你来管。谁稀罕管你的闲事？老子就是单纯看不惯你。什么人呢？既然不善待于他，为什么要娶她呀？愤怒之下说话就有些不过脑子。你这么为沈清抱不平，莫不是你也喜欢她？放你娘的屁！我跟沈小姐清清白白的，不要你自己是个脏东西，就觉得别人都跟你一样脏。什么沈小姐？她是我夫人。柳辉还要再说，被大理寺卿让人捂着嘴拉走了。再说下去，他们大理寺都要变成泼妇骂街的菜市场了。徐彦池也拂袖离去。他走后，
柳辉还专门让人把门口徐彦池站过的那块地泼了水，冲冲晦气。徐彦池离开大理寺之后去了护国公府，毫无意外又吃了一个闭门羹。他不明白，他昨日还是尊贵的侯爷，怎么一夕之间就落到了人人喊打的地步了。至于绵儿，他不过是犯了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用得着都对他落井下石吗？张嫂子的判决重新下来了，很快就会动身前往流放之地。托人让张嫂子的几个孩子去送送他，毕竟这一走，估计一辈子都见不到了。送行那天，张嫂子带着镣铐，惊喜地看着相携而来的几个女儿。你们是怎么来的？是有人说娘今日会在这里出发，我们就想来送送你。最小的小女儿忍不住大哭。娘，我们不想你走。母女4个哭成一团。时间到了，该走了。照顾好你自己，还有妹妹们。我会的，娘，我会的，我一定会的。张嫂子被带走了，3个瘦弱的小女孩一直在路边站着，看着他们的母亲逐渐远去，直到变成一个黑点，再也看不见了，才收回了目光。3个孩子被带到了国公府卓英院，沈清让人把2个小的带出去吃点东西，大姐儿警惕的不让迎秀和玉枕靠近妹妹们。这孩子倒是个实诚的。罢了，你们既然不愿意分开，那就一起听吧。你们父亲的事情是我做的，是我让人赢了他的银子，让他被赶出京城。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你恨我吗？不恨，他做错了事，本来就应该受到惩罚，而且他就算有银子，也不会花在我们身上。我们这样回去，说不定还会被他卖到青楼里去。目睹了太多次他一有不如意就回来打母亲和他们几个撒气，然后拿着母亲的嫁妆又去赌，他早就对曹成厌恶至极，甚至一声父亲都不想喊他。我手下有几个铺子，你们可以去做工兼活期，你们几个还可以住在铺子里。我能问问您为什么要帮我们吗？就当是在救赎曾经的自己吧。曹家3姐妹的遭遇让他有那么一瞬间，他想到了曾经的自己。前世他绝望的时候也曾幻想过，如果有一个人能对他施以援手。多谢贵人相助，我无以为报，只求能侍奉贵人左右，做些粗活。但是我妹妹们能不能不卖身？她们还小，我一个人可以养活她们的。卖了身就是奴，是贱籍，跟良民的身份天差地别。若是能好端端的，谁会愿意为奴？我这里不缺人伺候，稍后你们自己安排，我不会勉强。还有，从曹成那里赢来的银子，我已经让人去官府寄当，等你们及笄之后，就会作为嫁妆还给你们。你们要是真想报答我，那就坚强的活下去。而且我也不是白帮你们，我的铺子里可不养闲人。曹大姐永远忘不了这一天，即使她以后成为富甲一方的女商人，也永远不会忘记这一天。她失去了父亲母亲，但是却遇到了让她脱胎换骨的贵人。安顿好曹家姐妹，竹星拿着一封信进来，沈清一看，正是季君夜的。信中问他这样处置徐彦池有什么不妥？他撸了徐彦池的官，他会不会生气？沈清想到他那样的人写这句话的时候别扭的姿态，就觉得好笑。信上还写了徐彦池这段时间的行踪，还有他在大理寺门前跟人吵架的事。沈清倒是不知道还有这一茬。柳辉，安定侯的嫡次子，说起来他还跟他有点渊源。要不是他定了亲，依2家长辈的情谊，他还真有可能成为柳辉的大嫂。沈清的脸色突然一僵，季君夜单独写信给他说这些，不会是又知道了故意点他吧？他时常理解不了他的行为，明明2世跟他有过夫妻之实的只有他一个，他却总是要拿他是徐彦池夫人出来说事，还要幼稚的在徐彦池面前宣示主权。啊，果真是阴晴不定的暴君，真难伺候。沈清揉了揉眉心，要真是那样，他又要花心思去哄他了。看到最后，沈清的眉头又舒展了，因为季君夜在信上说这段时间他比较忙，没时间出来见他，让他记得想他。等过段时间，他再连本带利的跟他讨回来。真好，至于他的威胁，到时候再说吧。没有季君夜，没有徐彦池，不用去请安，不用看江禅在那里装蒜，也不用听老夫人装模作样的训诫。沈清在国公府过了一阵子悠闲的日子。小姐，孟大夫来了，快请。在下来为夫人诊脉。孟寒庆保持着恰到好处的距离。孟大夫不必多礼。孟大夫，是孩子有何不妥吗？并无，孩子并无不妥，只是在下为夫人诊脉时，却发现夫人脉象有异，像是中了毒，
中毒？什么样的毒？脉象上来看，夫人中毒应该有2个月了，先前应该是脉象太浅，到如今才显现出来。夫人可感觉哪里不妥吗？没有，无论是作息还是习惯都没有异常。说来也奇怪，从孕至今竟也没怎么吐过，除了那天夜里吐了季君夜一手。在下行医多年，从来未曾见过这种毒，不知夫人能否让我取一些样本回去研究一二？这毒虽然目前还不明显，但是难保时间长了不会伤到母体和孩子。在下先为夫人开一些解毒的汤药，夫人喝了看看成效。多谢孟大夫。孟寒静又给他施针，随后开了药就离开了。沈清突然想起来，前世江禅为了让他早死让位，撺掇老夫人给他下了慢性毒药，好让他悄无声息的死了，江禅就能扶正。难道这一世他们这么快就动手了？你亲自去咱们药铺抓了药，让人悄悄在我院子里熬，说是母亲问起来就说是补药。是。沈清从沈四那里接手了店铺之后，就让人联系了沈家之前的旧部，都是军人，很好管理，而且还有沈四之前留下来的人手，药铺很快就开了起来。回侯府之后，你们2个紧盯着大厨房，还有卓音院的小厨房，有一点的风吹草动都不能放过。他体内的毒最好不是老夫人和江禅的手笔，要不然他非得让他们知道什么叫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小姐，咱们要回侯府了吗？待不了几天了。算算日子，徐燕池和陆眠的儿子也该满月了。他这次出手，彻底让陆眠暴露在世人面前。陆眠只要是还为孩子的前程考虑，都会把他送进侯府来养。毕竟一个外室之子，怎么可能会有前途？他是不会再次引狼入室的。不过他可是也精心为这个孩子找了一个合适的养母呢。希望徐燕池和陆眠知道了，记得感谢他一下。沉寂了一段时间的仁寿堂又重新热闹了起来。老夫人对辉哥啊，还真是疼爱。这么大的金锁儿，辉哥将来一定能健健康康的长大，光耀徐家的门楣。哎呦，你瞧这孩子，很像侯爷小时候呢。这眉毛，这鼻子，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江禅在旁边看得一脸艳羡，又忍不住嫉妒。要是表哥的第一个孩子是他生的就好了。老夫人瞥了江禅一眼，心里又有了盘算。夫人回来了。沈清在护国公府好吃好喝，宽心养了半个月，容貌气度比之前更甚，甚至因为有了孩子，身上少了一些凌厉的气势，多了一些母性的光辉。表哥这半个多月一直都在外面陪着外室和孩子，沈清竟然这么坐得住，在娘家住了这么长时间。哼，还知道回来，家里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就知道躲回娘家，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不是我们家的媳妇儿呢。二婶这话的意思是我不该回来？我还以为侯爷请我回来是准备要给我一个交代，既然都不想让我回来，那我还是回家去的好，免得碍了人的眼。迎秀，我们走。夫人，你在外面那么久没回来，二婶也是着急，才一时口不择言的，你别往心里去，大家都盼着你能回来呢。是这样吗？可是我看二婶好像很不情愿的样子。我何时说不想让你回来？你分明就是故意曲解我的意思啊！二婶要是这么觉得，那我也没有办法，我还是回护国公府吧。二婶年纪大了，万一看到我生气气出个什么好歹来，那我岂不是要落下一个欺骗长辈的罪过？等什么时候二婶气消了，再放我进府就是。行了，大好的日子像什么样子？老二家的，你给迟儿媳妇赔个不是，这事就算是过去了。哼，我给他赔不是？我可是长辈，还敢让我给他道歉？沈清还敢说他老？他今年不过也才35，怎么就老了？圣人云：侍奉父母时，父母若有过失，应当适当指出。可见圣人也不是愚孝的。我以为二婶是长辈，理应克己复礼，为我们小辈做好表率才是。徐燕池有些头疼，一边是泼辣的二婶，另一边沈清也并不愿意退让。好，今事我都管闲事了，你们一家人在此，我就不奉陪了。葛氏气呼呼地走了。邢氏见葛氏走了，也起身告辞。他有预感，这以后的侯府怕是要变天了。之前的事情是我不对，这段时间我仔细想过了，你到现在也还没有孩子，把这个孩子养在膝下，也算是解了膝下寂寞。以后咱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我把之前亏待了你的都给你补回来。站在老夫人背后的江禅听到这话，眼前一暗，心里难受的要命。侯爷让我养这孩子，那他生母呢？他生母尚在人世，我可做不出夺人孩子的事情来。那怎么能一样呢？你是我的嫡妻，府里所有的孩子都要叫你一声母亲，能在你膝下长大是他的福气。我不养，
这福气我不要。为什么？我没生养过，养不好孩子，万一出了什么差池，可不好跟侯爷还有老夫人交代。沈氏，你是孩子的嫡母，孩子在你名下养，名正言顺。可我不愿意。你放肆！沈清嘴角勾起一抹嘲讽的弧度。我如何放肆？侯爷和老夫人想要将这孩子养在我膝下，真只是因为我应该尽到嫡母的职责吗？当然是这样。沈氏，你竟敢如此跟我说话，硬撞长辈！护国公府就是这么教你的吗？尽到嫡母的职责，可并不是只有把他养在我名下一种方法。要是真把他记在我名下，岂不是给了这孩子嫡出的身份？将来若是我生了孩子，到时候又该如何算？况且护国公府如今仅有我一个小辈，将他记在我名下是什么意思？老夫人和侯爷不会不懂吧？那不是正好，护国公府也能后继有人了。老夫人这话落下，屋里几人神色各异。沈清更是冷笑：哼，我们护国公府可不需要一个没有血缘的继承人。他是护国公府这一辈唯一的孩子，虽然不能继承爵位，但是国公府以后的东西不都是留给他的？他要是没能生出孩子，那以后这些东西不都便宜了徐燕池和陆眠？这算盘珠子都快崩他脸上了。反正我是不会养的，想要孩子我自己会生，用不着养别人的。他自己会生？他跟谁生？跟陛下生吗？家门不幸，家门不幸啊！沈清现下是一刻也不想在仁寿堂多待了，他站起来。我看婆母这会儿身体不适，想来是不适合再说下去。妍秀，一会儿你让人去请个大夫过来，给老夫人看看。是，夫人。沈清说完，径直回了卓英院。有半个多月没回来了，沈清让人好好收拾了一下。侯爷大晚上的不睡觉，来我这儿有什么事？孩子的事没有商量的余地了吗？绝无可能。你别忘了，你还有把柄在我手上，要是我把你的事情抖出去，你也别忘了，我手里有证据，大不了两败俱伤。哦不，也不是两败俱伤，说是我出事了，陛下和护国公府的旧部都会保下我，顶多是以后不再嫁人。但若是我祖父的旧部知道你这么对我，你觉得谁会出手保下广平侯府？徐燕池，你别把自己看得太高了，把别人都当傻子耍。你厌恶我？不应该吗？你厌恶我？那你喜欢的是谁？是他吗？你明知道我跟明儿的事，偏偏要当着应天府里几百号人的面说出来，是不是想跟我和离，好去嫁给他？沈清，我早就说过，他不是你该想的人，你跟他在一起是不会有好下场的。我跟他会不会有好下场，就不劳你操心，但是我知道，跟你绝对没有。你要是还是有点良心，就写封和离书给我。你想都别想。徐燕池双目通红，紧紧地攥着拳头。沈清，你既然已经嫁给我，生是我徐家的人，死是我徐家的鬼。徐燕池的神情近乎癫狂。沈清是他的女人，永远都只能是他的。就算他得不到他的心，他的人也只能是他的。徐燕池，你真让我恶心。恶心？那我今晚就让你知道，谁才是你的男人。徐燕池突然发疯了一般扑向沈清。找死！不远处看着的竹星当即要飞身过去解救沈清，但是他还没来得及落地，就听到一道重物落地的声音。定睛一看，是沈清一脚把震怒的徐燕池踹倒在地。徐燕池只觉得胸口一痛，再反应过来时，脖颈处传来一阵冰凉的刺痛。沈清，你敢谋害亲夫？得不到就强抢，广平侯还真是好本事，不如侯爷再来猜猜，我到底敢不敢？徐燕池现在是真的怕了，因为沈清他是真的敢。沈清浅浅动了下手腕，示意竹星不用过来。你不就是想让我替你教导那个孩子吗？既然你们那么想让我教导他，那就把孩子报给卷帘好了。他愣了半天才想起来卷帘是谁。他不过是一个奴婢出身，他怎么配？办法我已经说过了，要怎么办看你们。或者侯爷也可以是把陆眠接进府啊，我又没说不让侯爷纳妾。或者侯爷若是觉得委屈了你的心上人，只要一封和离书到手，我立刻给他腾位置，那也不是不行。徐燕池下意识就想反驳，但是他还没动，脖子上又传来一阵痛意。沈清，你到底要怎样？我说了，愿不愿意看你们。现在滚出我的视线。你先把匕首收了。徐燕池狼狈地从地上爬起来，觉得这辈子从来没有这么丢脸过，还是在沈清面前。他气不过，还想转头再威胁两句，还没来得及开口，沈清手里的匕首擦着他的脸飞了过去。
铮的一声，死死地钉在凉亭的柱子上。徐燕池，你我以此事为鉴，日后你若是再踏足我的院子，别怪我不客气。现在，滚！徐燕池最后是被竹星丢出去的，竹星还很好心的把在地上瑟瑟发抖的长随也一起丢了出去。小姐，你为什么要让卷帘养那个孩子？那不是给卷帘筹码让他争宠吗？卷帘那种背叛了小姐的人，凭什么还能让他过得好？就是要让他争宠，他不争宠，哼，这侯府的后院怎么能够乱得起来呢？卷帘一时半会儿还需要依赖他的庇护，这个孩子也就是变相的掌握在他手里。只要孩子还在他手上，陆眠和徐燕池在他手上都翻不出什么风浪。陆眠不是冠会后面坐收渔翁之利吗？他偏偏要他卷进来。既然都那么喜欢徐燕池，他怎么能不成全他们的一片痴心呢？至于卷帘，让他飞上枝头，再从高处掉落，岂不是更有意思？所以说，人呢，还是得要少做亏心事，指不定报应什么时候就来了呢。